小姐，再等等，督主出城找神医了，他一定会来救您的。别骗我了，现在死了对我来说，反倒是一种解脱。傻丫头，陈美人，赶紧跑！我不走，我死也要陪着小姐。我早就说过，当小三没有好下场。我是世子明媒正娶的嫡妻，你们无媒苟合，私相授受，你们才没好下场。哟，果然还是封建守旧那一套。我告诉你，感情里不被爱的人才是小三。你们都出去！我家小姐都变成这样了，不能再生气了。这可不是病，是毒。没想到吧？我和世子联手给你下的慢性毒，怎么样？毒发的滋味不好受吧？你说什么？你要是不死，静怡怎么成为我的正妃？又如何当得了诰命夫人？你既然心悦他，为何还要娶我？是你非要说我是你的救命恩人，铁了心的要倒贴。什么意思啊？难道当年救我的人不是你？小姐，堂堂京都第一贵女，竟连自己的救命恩人都不认错，真是可笑。偷偷告诉你，我不是你们这个世界的人。我的家乡仙境开明，像你这样封建守旧、足不出户的闺阁女子，压根儿就不是我的对手。小姐，跟他废什么话？大好的日子，别沾了晦气。就是。来人，拿席子把他卷了，扔乱葬岗去！你们敢！督主回来不会饶你们！宁肃区区一个太监也能让你们当靠山，真是天大的笑话！你对他做了什么？我可什么都没做，是你害死了他。就是，要不是你让他出城给你找神医，我们怎么能找到机会下手呢？宁子怡，你竟然对自己的叔祖下手！督主恕罪，属下奉命行事。报信的是宁子怡吧？撤！悄悄等我。是我识人不清，不但害了自己，还害死了身边的人，让他们一个个的都不得善终。宁肃，悄悄，我来迟了。早知如此，我就不该把你让给别人。是我顾及自己太监的身份，才一直没有表露心迹。悄悄，下辈子若是再遇见，大靖对我有情，能不能先看看我？我答应你，如果还有下辈子，我一定。姑娘嫁入侯府，你是天大的喜事啊！我没死吗？这手怎么那么糊糊的？这嫁衣怎么穿我身上了？等等，这个场景，难道我真是重生回到了大婚当天？既然老天都要让我重活一世，那我绝不会轻饶了他们。一拜天地！且慢！玉儿，你这是做什么？母亲，是儿子失礼，但今日儿子还要再娶一人。我和静怡两情相悦，现如今她更是怀了我的骨肉。若是孩子平安出生，他就是我平远侯府的嫡长孙。我不想委屈了静怡，请母亲恩准我将她抬为平妻，
今日与世子妃一同入府。什么？和世子妃一同入府？女儿，你没事吧？二小姐，求你了，你姐姐怀了世子爷的骨肉，你就应允了世子爷的话，让他娶了你姐姐吧。徐姨娘这是做什么？侯夫人，静怡肚子里的骨肉可是您的亲孙，今日若是让世子爷娶了静怡，那可就是三喜临门了。恭喜世子爷，恭喜侯夫人。慢着，我都还没同意，姨娘倒先恭喜上了。二小姐，这孩子生下来也要叫你一声娘的，你就允了吧。我儿子凭什么管他叫娘？确实不合理。既然你这么明事理，就应了世子爷的话，让我和你一同入府。你放心，既然你已做出让步，本世子往后定会一视同仁。谁说我同意？我和世子两情相悦，你非要阻碍我们吗？狐美狗合，未婚先孕，在大楚朝可是要进猪笼的。是啊，还没成亲就有了孩子。就是，世子爷还要带着奴妇和正妻同一天过，真是说不过去啊！你们害我的肚子！静怡，你怎么了？你可千万不能动了胎气啊！一笔写不出2个沈字，你们入府当姐妹不好吗？既然好，侯夫人怎么不把自家姐妹都娶进来给侯爷做妾呢？你一个未过门儿媳妇，敢忤逆侯夫人，疯了吗？你一个庶女，敢跟嫡女叫嚣，到底谁疯了？沈南桥，你发什么疯？哼，发疯的是你！哎呀，是怎么回事？站都站不稳！世子爷，沈南桥，你竟敢对自己夫君动手！夫君，他也配？这世子夫臣的位置，你稀罕就拿走。想退婚？出了这个门，你就是下堂妻了。看以后谁还敢娶你！听闻侯爷不日可能还要高升，提前给您道个喜。打也打了，骂也骂了，凡事忍让些。花轿进了门，你已是宁家妇了。宁家妇不假，但谁说我一定要嫁宁子玉了？我要嫁给他。他居然要嫁！什么？她要嫁给我小叔祖？参见督主。叔祖，世子妃不懂事，胡说八道，还请叔祖见谅。我没有胡说，我就要嫁他。还有，我没有嫁你，世子爷这一声世子妃，我可担当不起。他是不是被气疯了？虽然督公在辈分上比世子爷大，连侯夫人见了都得行礼，可他毕竟不是宁家人。我听说他好像是被老侯爷抱了。这都不算什么，他可是个太监，嫁给一个太监，这不是疯了吗？怎么，你想试试成为太监是什么滋味吗？小叔别生气，今天是玉儿的大婚，不宜见血。他的大婚，可本都怎么听见新娘子要嫁的是本都啊？难瞧小孩子心情，一时口无遮拦，冲撞了小叔。小叔只当是他胡闹，不要与他计较。我没有胡闹。乔乔，我来迟了。我没有胡闹，我说的都是真的，我就要嫁给他。沈南桥，你不知廉耻，连叔祖都敢肖想，你也不看看你是什么身份，你……沈南桥，沈家嫡女，是我。想好了，真要嫁本都？是。你可知道嫁给本都意味着什么？我知道，但我不在乎。若只是权宜之计，大可不必。本都保证，你现在走出平远侯府，无人敢拦。不是权宜之计，我就是想嫁你。还说我不守妇道，他自己还不是当街找男人，而且找的都不算难。本都出身东厂，我不在乎。没有诰封也不在乎。能嫁你已是上上签，旁的都不重要。
你倒是想得美！9000岁位高权重，你想嫁给他，你怎么不问问他想不想娶你？就是，你这样的人怎么配得上我叔祖？既然沈小姐愿意嫁，本督当然愿意娶。委屈你了，是我高攀。世间万般抵不过我愿意。等花落花落在眉梢，等风等你心间跳，等我为你描情深了。且慢，侯夫人还有何指教？今日毕竟是沈宁两家联姻，宫里还送了不少赏赐来。小叔非要带走南桥，咱们侯府怕是不好交代。交代？宁子月大婚胡闹，非要娶沈家庶女做嫔妻。圣上若是真追究起来，到底是谁不好交代？可是，既是沈宁两家联姻，我身为宁家人，自然也能娶了沈南桥。侯夫人百般阻挠，难道是不认我是宁家人？我没有这个意思。最好是。启禀督主，世子，宫里派人来给世子夫人送赏赐，让即刻前去谢恩。来的是谁？是慈宁宫的李内监。本督亲自走一走，让刘云先送你回松畅轩，瞧着点脚底下，别贸然又摔了。自打6岁开始，我就不会贸然摔跤了。二小姐，等等，那嫁妆你不能拿走啊！世子夫人的位置我让了，难不成连我的嫁妆也想拿走？你们合伙欺负我这个没娘的孩子吗？二小姐说哪里话？主要是嫁妆里也有我给静怡准备的一份，你现在要嫁到别处，那就得分一分了。姨娘早知道长姐与世子有瓜葛，不然怎么妹妹出嫁，反倒把姐姐的嫁妆带来了？该不会这事是姨娘在中间牵手拉皮跳的吧？没有的事，二小姐可别胡说。那姨娘解释解释，好端端来参加婚宴，带什么嫁妆？离我家夫人远些也罢，姐妹一场。刘云，把那箱子杯盘碗盏抬过去，就当是我给长姐的添妆了。二小姐，你欺人太甚了！同为姐妹，给是情分，不给是本分。姨娘怎么还挑理呢？既然姨娘不稀罕，刘云，把所有嫁妆都抬到松畅阁去，一样别漏。呸！谁稀罕她那点东西？好女不穿嫁时衣，些许嫁妆，日后我自己挣便是。既然姐姐不忍心我破费，那我就却之不恭了。祝姐姐和世子如胶似泥，缠绵100年，别再祸害旁人了。二小姐别走，那箱锅碗盘篮好歹留下呀！我不稀罕。嫁给宁素又怎么样？不过是个太监而已。我一个21世纪穿越而来的，还斗不过你吗？等世子爷封了侯爵，我迟早要你把今日受的气还回去。小姐，徐姨娘那对母女欺人太甚了，这事就这么算了。木已成舟，他们让我看清宁子玉非良人，能及时抽身，很好。小姐，都说9000岁凶名在外，杀人不眨眼，是个……他是我拜过天地的夫君，可他是太监，以后怕是……玲珑，我是真心喜欢他。说起来，今日还要多谢徐姨娘母女，让我能嫁得如意郎君。我既然认他是夫君，那日后他便是咱们的姑爷了，是自己人。是，姑爷是自己人。说得好，这是我替姑爷赏你的。小姐真贤惠，这都不让新姑爷破费。好啦，你赶紧去把嫁妆清点入库。是，奴婢这就去。姑，玲珑，把陪嫁的被褥、熏香、碗盘都按家里样子摆好，日后要在这里常住。对了，去小厨房拿些吃食，我要荔枝猪肉、菱角飒、胡椒醋鲜虾，再看看有没有鳝丝浇面。哦，还有拿壶合欢酒，要梨花白的。你之前特意打听过本督。宁素防备心很重，我若是告诉他我重生了，必然要引来不少的麻烦。去年中秋宫宴，我跟着祖母去过，曾远远见过督主人一面。
见过一面，就能记住本都所有的喜好。我记性好。本都再给你一次机会。什么机会？现在，若你想走，我即刻写和离书。今日婚事就当从未发生过，我保证，无人敢说你半句闲话。不行，那么多人都看见了，拜过天地，喝过喜酒，怎么能不作数？你当真不走？不走，我当然不走。你是不是怕我嫌你不行？怎么一不小心就把心里话说出来了？他会不会生气啊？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是说我不在乎那些。真不知道年纪轻轻脑子里都在想些什么。显然是和你不一样的东西。完蛋了，他不会真的生气了吧？想去看热闹吗？什么热闹？娘，静怡这个嫔妾，依您看，就收个贵妾吧。他娘是妾，他也别想超过他娘去。虽说只是个贵妾，可来都来了，我们姐妹总不好空手回去，少不得要按老规矩闹一闹洞房。闹洞房是余毒，我不吃这一套，你们都出去！陋习不陋习，谁大婚都得过这关。难不成你想搞特殊？也不为难你，就把这个苹果从子怡这边的库管塞进去，从那边的库管滚出来，就算过关。子苑，你就看着他们这么戏耍我吗？这算什么戏耍？每个女人都要过这关，你别这么扫兴。好啊，要玩是吧？我奉陪到底。慢着，谁让你用手了？用力。怎么，刚进门就要跟我们其他各房结怨？入乡随俗，让你做你做便是了，又不是没做过更过火的，装什么清纯？私下做跟当众做能一样吗？那你到底做还是不做？不做，我现在就走，今晚我去书房睡。小孩子家家，别脏了眼。想什么呢？这么入神？没什么，就是在想，我们该不会也要像刚才那样闹洞房吧？有我在，他们不敢冒犯你分毫。谢谢你。刚才看了那么久，心里痛快些了？什么？我原就没有不痛快。日后有什么打算？你现在已经是宁子夜的叔祖母。你不赶我走啦？给过你机会，是你自己不肯走。上了本都这艘船，可就不是那么轻易能下去的了。再问你最后一次，可想好了？我不用想，我早就想好了。既然嫁了你，我便生是你的人，死是你宁家的死人。这辈子、下辈子、下下辈子，我都跟定你了。宁子苑和沈静怡的事，我会替你出这口气。既然你嫁了我，就没人能再欺负你。这点小事何必麻烦你？后代是女人的天下，没道理让你一个大男人卷进来。这些鸡毛蒜皮我自己应付得来。你有你的战场，朝堂上的风风雨雨才是你该操心的。主子，侯夫人派张嬷嬷补送一床喜被，老奴给都主夫人请安。老夫人说备下的喜被不够周全，特意让老奴再送一床过来。不知夫人是想放在卧室，还是放在书房？果然派人来试探。要是送去书房，不就是告诉所有人我没有和宁素圆床吗？上辈子就是在新婚之夜被宁子瑜冷落，往后一直被侯府的人嘲笑。自然是放在床上，哪有新婚夫妻分房睡的道理？劳烦嬷嬷跑一趟了，是老奴唐突了。有劳嬷嬷，玲珑送送张嬷嬷。是小姐。今晚我就先……夫君，时辰不早了，咱们就寝吧。你若是有公事需要挑灯夜读，我也可以留下来给你红袖添香。
外头有人，别出声。躺半个时辰再出去，等人走了就没事了。趴着行吗？你下面有什么东西顶着我，硌得我难受。这是什么？防身的东西。我再怎么着急，也不会霸王硬上弓的。怎么总想一些这种事情？我都嫁人了，为什么不能想？外面到底是谁？若是寻常人等，此时怕早被常尉抓了。无关紧要的人。我能不能问你一个问题啊？你到底是为什么会同意娶我啊？你不许打他！我给你吃。笑什么？哥哥，你真好看。这是我的压煞钱，都给你，饿瘦了就不漂亮了。他真的什么都不记得了吗？平远侯不是善茬儿，他绝不会甘心让自己儿子娶一个庶女做正妻。可闹了今天这么一出，京城里高门权贵谁又肯把嫡女嫁过来？我今日把事情做绝，等于断了平远侯府退路。所以，他怕是还属意你。你是沈家唯一嫡女，你那笔丰厚嫁妆足以保他平远侯府几代无忧。木已成舟，他属意也是白搭。况且我已经嫁了你。毕竟本都是个太监，便是同床共枕，怕是也做不了什么。我不在乎。时辰还早，你再睡会儿。我去宫里点卯，辰时之前一定赶回来陪你敬茶。我知道了，你路上小心。玲珑，替我更衣。是。启禀夫人，老夫人房里的张嬷嬷来了，让她进来。老奴给都主夫人请安。老奴奉老夫人之命来拿昨夜的喜帕。不好，怎么忘了还有这场？都主夫人还请快些，老夫人那边还在等着老奴回话。都主夫人磨蹭什么？莫不是昨晚并没有和都主圆房？谁说的？嬷嬷稍等。还等什么？夫人要是不愿意动，那老奴亲自去拿。老奴这就禀告夫人，走晚一下。嬷嬷要不要看了喜帕再说话？这有什么好看的？这不可能！那竟不是做梦，她早就做好了防备。看来是一场误会，老奴这就将喜帕呈给老夫人。有劳嬷嬷。玲珑，送送张嬷嬷。是。闹洞房本来就是封建余毒，凭什么新娘子折腾了一天，还要任由那些不三不四的人摆布？你少说两句。我偏不，我肚子里怀的可是你的种，你也怕孩子有个三长两短的。大家就是图个开心，都有分寸的。分寸？我看你们就是觉得我好欺负。既
既然是图个开心，都有分寸。那你们怎么不去闹他的洞房？凭什么只欺负我一个人？大胆！玉儿，好好管管你的人，莫要出来丢人现眼。我有说错吗？够了！你不让我说，我偏要说。我看你们就是搞双标。不去闹他的洞房，还不是因为他男人是个太监，不娶，根本闹不成。夫人，你就是这么管教自己的儿媳妇的吗？我好歹是她的长辈，不尊重我也就罢了，可我夫君是宁子玉的叔祖，他若是再口出狂言，以下犯上，我可要越俎代庖，替夫人管教了。你算个屁的长辈！住嘴！你敢打我？打的就是你。按照规矩，你还要跪下给我敬茶呢。给你敬茶，简直就是在做梦。这种封建白富，我才不会遵守呢。左一个封建福退，右一个封建余纵，当真是好教养。本来就是那些低三下四、卑躬屈膝的规矩，我学他做甚？学了给人当狗吗？子玉，你看他，人家都踩到我头上了，你就这样看着他欺负你老婆孩子吗？你还是不是男人啊？我可是怀着你的孩子呢，你就让孕妇受这种委屈？沈南桥，你跟一个孕妇摆什么谱？怎么，现在后悔了，翻旧账，故意跟静怡找茬儿？你还真是不要脸！区区一个世子妃，有什么好值得炫耀的？如今我才是整个侯府辈分最大的，你们都应该给我下跪敬茶。叔祖不在，还没敬茶认亲，我凭什么跪你？本都夫人说跪，你听不懂大楚官话吗？叔祖，她不过是个女人，您何必为了她如此折辱我？没办法，本都护短，本都自幼在清源上头潜伏，好容易得了个至亲，瞧不得她被人欺负。刚刚是谁说没认亲就不肯磕头的？本都这不就来了？我不跪，要跪你自己跪。这种事还要夫人亲自动手吗？属下奉命给姨娘长规矩，得罪了你一个下贱的奴才，凭什么打我？你不是一直说人人平等吗？许你以下犯上，诋毁我夫君，就不许旁人教训你不懂规矩？你瞎了吗？没看见那个奴才打我，你就眼睁睁看着我被人欺负？你不是平远侯府的世子吗？沈南桥说起来，不过是你不要的下堂妻，你怕他做甚？本都比不得夫人脾气好，也从来没有不打女人的先例。若是再让本都听见有人说他半个不字，我就拧掉那人的脑袋。叔祖，还请手下留情，是渔父无知，口无遮拦，您千万别跟他一般见识。那跟你计较？叔祖，静怡肚子里怀的宁家子嗣，还请叔祖网开一面，饶他一命。多谢叔祖手下留情。趁今日大家都在，我不妨把丑话说在这儿。本都娶妻不义，你们开罪我无所谓，但谁要是开罪了本都的夫人，那就对不住了。沈南桥，你得意不了多久，世子的封赏马上就下来，等到回门宴那天，我一定要你好看。这个给你。这是什么？刚才底下人传了话来，有公务急需我去处理，这是我为你准备好的回门礼。这么多，我不能要。乖，听话，你现在可是我的夫人，当然要风风光光的回去。我不在意这些。我在意，嫁给我本就委屈了你，绝不会让他人再看你的笑话。那我就收下了，谢谢父亲。我先走了。小姐，
听说沈姨娘这2日跟世子发了好几次疯呢，砸了好些个瓶瓶罐罐，还骂世子是窝囊废。不用管他。小姐，今日回门肯定要见到洪少爷的，您处处忍让些，不要再和洪少爷起冲突。沈红本是和我一母同胞的亲弟弟，上辈子却听沈静怡的话，处处与我作对。我也是真的蠢，竟真的被沈静怡挑拨离间与亲弟弟生分。幸好现在还不算太晚，我定能让阿红看清楚沈静怡的真面目。小姐，到了。哟，这不是我们的督主夫人吗？今日怎么一个人回门了？夫君有公务处理，比不上某些游手好闲的人，整日只知道吃喝玩乐。装什么？回门这么大的事情都不来陪着你，看来叔祖也没多在意你。我看啊，妹妹真是可怜，年纪轻轻的就收了活寡，不像我。我看你是好了伤疤忘了疼，难不成是皮又痒？说这些做什么？今日是你们姐妹回门，快进去吧，回家说。静怡，你穿成这样，与理不合吧？这有什么？不过是件衣服罢了。子耀说了，等我把孩子生下来，就立刻给我请封诰命夫人。到时候穿正红，更是名正言顺。呸！不要脸！聘者为妻，奔者为妾。所谓妾，父母国人皆弃之。我们沈家是书香门第，宁为寒门妻，不做高门妾，更何况是未婚先孕，不知廉耻。老太君，事已至此，生米已成熟饭。再说静怡也是沈家的孩子，您就树聂悲，宠无间，自古嫡庶有别。他敢抢乔乔的夫君，未必没有你这个当娘的从中挑唆。这笔账我还没跟你算呢。娘，消消气，消消气。事已至此，再说这些也没用了。乔乔不是也嫁出去了吗？总算皆大欢喜。是啊是啊，除了不能告封，二小姐也没损失。老身活了这把年纪，还没见过如此厚颜无耻之人。偷了别人的东西，还理直气壮。二丫头，你过来。我们乔乔这2日受苦了。祖母放心，才没有的事儿，受苦的另有其人。你放心，今日祖母定要为你主持公道。你这个逆女，还不快跪下！祖母，您是不是老糊涂了呀？我嫁的可是世子，将来要封诰命夫人的，您让我给她下跪，莫不是人老了，脑子也不灵光了？你说什么？年纪大了，耳朵也不好使了，那我就辛苦辛苦。再说一遍，等我们世子爷袭了爵位，我就是圣上亲封的诰命夫人，到时候你们一个个的都要在我手底下讨生活。我看不是我要给他跪，而是你们都应该给我跪。你祖母，快来人，把老夫人扶下去休息。沈静怡，你竟敢将祖母气得旧疾复发，我今天定要好好教训教训你。不过就是加了个阉人，脾气倒是大了不少。你在胡说什么？我有说错吗？为了荣华富贵，不惜嫁给一个阉人，沈家的脸都要被你丢尽了。看看你现在，哪里还有半点沈家嫡女的样子？我真恨不得你去死，知道我从来都没有你这个姐姐。父亲，你也是这么想的吗？乔乔，这件事情说到底是你做的不对。就算世子爷要娶静怡，你也不该在大婚当日改嫁，还是嫁给一个太……我让沈家蒙羞。沈静怡未婚先孕，与我的未婚夫无美苟合，到底是谁让沈家更丢脸？我跟世子爷是真爱，妹妹你不会因为没有男人爱，只能嫁给太监，所以就对我羡慕嫉妒恨吧？父亲，子瑜马上就要袭爵了，以后定是大有作为。岳父，您放心，我可不想某些人嫁给一个宦官就开始在家里作威作福。若是有朝一日我大有所成，定不会忘记岳父您的栽培。父亲，妹妹嫁给一个宦官，让祖宗丢脸，我认为应该请家法，正家风。大姐说的对，今日就应该给二姐一个教训，让她日后莫要胡作非为。请家法。夫君，上次他让你难堪，这次不如就你来教训他。沈南桥，我知道你因为静怡嫁了我一直耿耿于怀，但你实在不应该当着众人的面欺负静怡，羞辱于我。今日我定要好好教教你规矩。你敢？我现在可是你叔祖母。今日叔祖也不在场，他连回门都不愿意陪你，可见你在他心中也并无分量。我劝你不要挣扎，还能少受些苦。公主到。你们要教谁规矩？叔祖，您怎么来了？今日是本都夫人回门的日子，怎么我不能来？
夫人早上出门走得急，忘了拿回门礼。这也太多了，多谢督主。这得多少钱啊？有钱有什么了不起？督主，这么多东西，小女怕是担当不起。区区薄礼，本都的夫人自然是担得起。不知道世子爷准备了什么回门礼，该不会什么都没准备吧？也是，毕竟是个妾，不用那么讲究。喏，都在那儿呢。本以为有多疼爱这个贵妾呢，现在看来也不过如此。嚣张什么？我们紫玉马上就要袭爵了，连带我也要被封诰命夫人。等宫里的圣旨一到，迟早让你们跪下求我。哼，你少说两句，还嫌惹的麻烦不够多吗？怕什么？不过就是一个太监，仗着比你辈分高，倚老卖老，我可不会惯着他。真不知道你在害怕什么，该害怕的是他们才对。好啊，本都倒要看看圣旨来了，到底谁会害怕。圣旨到。您总算是来了。沈家嫡女沈南乔接旨。沈家嫡女温婉贤淑，品行端庄，册封一品诰命，钦此。谢皇上隆恩。不可能，皇上怎么会封你为诰命？一定是什么地方搞错了。你把圣旨给我，我要看个清楚。大小姐慎言，这圣旨是皇上亲自交到咱家手里的，绝不会搞错。你别走！你算个什么东西？你竟然敢打我！我是皇上亲封的诰命，理应替圣上教教你什么规矩，什么体统。一定是你和这个阉人合起伙来蛊惑圣仙！放肆！本都夫人的诰命是本都亲自向圣上求来的，你一个侯府妾室，口口声声说这诰命是你的，怎么，你是在质疑本都，质疑圣上吗？叔祖恕罪，是静怡一时糊涂，风言风语，冲撞了叔祖，也冲撞了圣上。穆子仪，你就是个懦夫！你不敢说实话是不是？我敢！谁不知道你9000岁大权在握，肯定是你以权谋私，逼得圣上为你篡改圣旨。你这样的人，迟早要遭天谴的。我夫君执掌东厂，造福百姓，这世间肮脏的事情他去做，不平的公道他来断。你这样的人根本不配说他。现在此刻立马道歉！你说什么？我要你给我夫君道歉！他这是在护着我。静怡，你还愣着干什么？快道歉啊！我今天就还不道歉了，我就不信他一个阉人还能把我杀了不成？他不会杀你，但我会。静怡，静怡，你醒醒！糟了，我姐肚子里还有孩子！来人呐，快送医！手给我，别摔了。这是我家的院子，你怎么还提醒起我来了？咱们乔乔是千金小姐，当然要护着后，不必事事都为我出头。什么？今日沈静怡说本都是太监，她倒是也没有说错。本都，我不许你这么说。在我心里，你是这世上最好的人，全天下谁都不能说你不好。说你还不乐意了？我告诉你，像你这样来历不明的野种，就该被我们踩在脚底下。你胡说！还嘴犟是吧？我今天就好好教训教训你。你这刁奴竟然动用私刑！沈小姐看错了，我怎么会动用私刑呢？是这野种不听话，我才想要教训他。快走，不然我要叫宁伯伯打你了。是。小哥哥，你长得好好看，我可以和你做朋友吗？那按照你这么说，岂不是皇上也不行？当然，我不管，不行就是不行。哦，你放心吧，宁素，这一辈子我一定会保护好你的。走吧，带你去一个地方。这是？你还记得这棵树？当然了，我小的时候贪玩，曾经从这棵树上跌下去过。就为这事儿，才有了我和宁子玉那门荒唐亲事。老侯爷跟我祖父是故交，原就有一结亲。那日我跌落后，平远侯夫人把救人之事安在他儿子头上。我母亲厚道，觉得门当户对，又有这点救命之恩，便默认了。当初是我错认了救命恩人，但好在这一世我不会再错过了。非要死乞白赖的跟着，也不知道图什么。
也不知道今天有没有机会遇到他。是上次那个好看的小哥哥。乔乔，树上危险，快下来！这个树上的槐花可清甜了，小哥哥你等我，我这就摘给你尝尝。乔乔小心点儿！乔乔！来人啊！快救命啊！有个小妹妹晕倒了。所以你嫁给宁子莹不是因为喜欢他，只是误会他曾经救过你。是啊，不过现在想想根本不可能，救人的铁定不是宁子玉那个矮冬瓜，他那时才7、8岁，哪里接得住我这样的胖团子？可救人的婆子确实是他喊来的，怪我吓晕过去，没见着真正救我的人，让他白白捡了便宜。那你还记得当初为什么要上树吗？不记得了，那日受了惊吓，之前的事都忘了，不外乎是因为嘴馋想摘果子吧。长大才知道，那果子又酸又涩，根本不好吃。你笑什么？没什么，就是觉得我家乔乔很可爱。发什么呆？回家了。好，你发什么疯？哭哭哭，还有脸哭！今日若不是你胡乱攀咬沈南桥，舒远怎么会当众折辱我？是宁素折辱你，你却来迁怒我，你这个懦夫！你竟还不知悔改！好好好，从现在起你给我关在房中好好反省，没有我的允许，不许踏出房门半步。都是沈南球这个小可爱，要不是他，我怎么会到如今这地步？你去给醉春院的莲儿递句话，就说时机已到，该他出手了。小姐，世子那边您要不要先服个软？你懂什么？这件事我要是做成了，世子感谢我还来不及，又怎么会真的生我的气？倒是你做事情干净点，要是让旁的人知道，小心你的脑袋。是，奴婢这就去。沈南桥，我倒要看看你还能得意多久。不好了，小姐，少爷，他拿着地契去醉春院了。横竖今日无事，咱们也去醉春院逛逛吧。是，奴婢这就去备车。上一世，沈红就迷恋上了醉春院的花娘莲儿。沈静怡知道，非但不劝阻，反而鼓励她追求真爱自由。她得了这个支持，变本加厉的拿着地契去给莲儿赎身，结果招惹了权贵，被打断一条腿，从此成了一个废人。你来干什么？别说你是来管我的，我没有你这样丢脸的姐姐。临阵纳妾原就是宁子夜里规矩。沈静怡不顾廉耻，蓄意勾引，明明错的是她，我到底哪里让你丢脸？静怡姐追求真爱有什么错？就像我心仪莲儿，不管她是什么出身，我就要跟她在一起，旁人谁也拦不住。你笑什么？我知道你们这些高门淑女，看人都是先看出身，你们这些凡夫俗子，懂什么叫真爱吗？那你觉得真爱是什么？真爱就是不惧任何流言蜚语，不管各种外界阻挠，只认定彼此，要跟对方生生世世在一起。来人，把小少爷的嘴堵上，藏到屏风后头，我让他好好瞧瞧他口中所谓的真爱到底是什么样子。去叫莲儿过来。是小姐。不知这位夫人唤奴家来有何贵干？司礼监的王隋堂想找个人成家，他瞧中了姑娘，想纳你做个外室，打发我来问问，不知你意下如何？夫人说的可是真的，没诓骗奴家。本夫人亲自跑一趟，自然不是为了跟你开玩笑的，只问你一句，你可愿意？奴家当然愿意，奴家何等身份，能伺候王玄堂，乃是天大的福分。我听说你与沈尚书府上的小公子沈红过从甚密，这边有些不好办啊。没有的事，夫人千万别误会，我与沈公子不过是泛泛摔跤罢了。沈公子一没官职，二没实权，不过是个靠着家里的纨绔子弟，奴家怎么会看上他呢？我受人之托，不好把事情办砸，所以多问姑娘一句。你也知道，东厂的人可是什么都能查到。夫人放心，断断没有。您若是觉得不妥，奴家这就去托人传告沈公子，自此与他一刀两断，再无瓜葛。你先下去，我回头确定好了再来告诉你。那奴家就等着夫人的好消息了。听见了吗？这就是你口中所谓的真爱。人家宁可去给一个太监做外室，也不愿跟你这个尚书府的小公子。你小小年纪，一无功名，二无官职，别说好人家的姑娘，就连青楼女子都不肯真心跟你。
你们所谓的山盟海誓，不过是建立在虚无缥缈之上的浮云。都怪你！莲儿只是怪我不能给她赎身。我现在有祖传的地契，等我给她赎了身，她自然不会嫁给一个太监。你不说我还忘了。你干什么？你还给我！你非要找死，我不拦着你。往后我就当没你这个弟弟。但这地契是母亲的遗产，我绝不可能任由你胡闹。那也是我的母亲，这遗产本该有我一份。你想得美！我看你就是见不得我好过。静怡姐说了，真爱无敌，你就是嫉妒我们能找到真爱。她沈静怡能嫁给侯府世子，你能吗？你也去攀附个高门贵女，做个倒插门女婿。真爱或许无罪，可贫贱夫妻百事哀，经济仕途你总得占一两，否则天下青年才俊何其多，人家姑娘凭什么选你？所以你才嫁给人人唾弃的阉党，就因为他大权在握是吗？我嫁他，与他什么身份无关。姐，谁把我们巧巧弄哭了？宁素，胆子见长啊，敢直呼本都名讳。你怎么会在这儿？本都还没问你，为什么会在这儿？一点小事而已，不重要。要不要本都替你出这口气？没有东厂查不到的消息。你查我？抱歉，你要是不……我没有，我只是想说，你无需浪费时间去查我。有什么想知道的，你直接问我便是。其实你也不必为我费心，这些后宅的小事，我自己能处理好。不是什么闲事，本都都愿意管的。走，本都替你撑腰。莲儿，你开门啊！你别嫁什么太监，我会努力读书上进的。我会考上功名，给你一个正言顺的出身。我发誓。沈公子还是走吧，待到你功成名就，莲儿怕是也老。你宁可嫁一个阉人。阉人又如何？那可是司礼监的同堂大人，有权有势，能给我一个安稳的后半辈子，能瞧上我一介风尘女子，我难道不该攀附吗？莫欺少年穷。但凡给我3、5年时光，我未必比他差。莲儿今年18了，旁人这个岁数都已是当娘的人了，我有几个3、5年能陪公子浩呢？异地而处，公子会作何选择？我宁死也不会嫁阉狗。这年头，太监也开始逛青楼了，真是世风日下。你瞧不起太监，可有想过你心爱之人为何会轻而易举的倒戈？他见识浅薄，鼠目寸光，只看眼前的利益罢了。同生重视为生源，乡试重视为举人，方有资格参加你爹主持的会试。重视者再经殿试，若有幸进士及第，最多不过从5品起步。这套流程走下来，怕不是要10年吧？司礼监乃正儿八经的内廷12监之一，王才当如今已是正5品的官职，谁愿放弃一个现成的良婿，去赌一个10年都未必能成才的毛头小子呢？你至少我全心全为是个真正的男人，是吗？那你问问你这位相好，是愿意要身子有残缺的王成堂，还是愿意要你这个真正的男人？回督主的话，是奴家高攀王泽昌大人了。这沈公子一再纠缠不休，实非奴家之错，还请督主为奴家做主。人要脸，树要皮，你一个靠着父亲阴府只会逛窑子的纨绔公子，有什么脸瞧不起朝堂官员？好一个婊子无情！这话原没说错，连阉狗都能将就，你们女人果然都是眼皮子浅的物种。来人，去找个刀快的净身师傅。既然沈公子对阉人的滋味这么好奇，那就让他也尝尝当太监。你敢？还有没有王法了？场为恶名在外，沈公子难道不知？况且我不过是按你的要求去做，
让你也变成你口中最瞧不起的那种人，这也不算违法。可惜啊，沈尚书怕是要断。我错了，督主，我知道错了，是我嘴贱，是我胡说八道。诋毁本都无妨，但你话里话外胆敢波及本都的夫人，就是该死。我错了，我再也不敢了。够了。督主夫人，怎么不说话？觉得本都刚才做的太绝了？那你既然知道，为什么还要这么做？这种半大小子最是能屈，若不动点真格的，他永远活在象牙塔里，觉得万事都有父兄家人去替他承担。有人自出生就没机会尝人间疾苦，在府里尽可以让着他宠着他，可到了官场乃至世界，谁又会对他另眼相看？就这么生气？我当然生气，我气的是你为什么要当众故意做这个恶人，这与你的名声又有什么益处？本都原就恶名在外，不在乎多这一桩半桩。凭什么呢？今日这事儿明明是他满口胡言，咎由自取，你何苦为了给我出气，平白搭上自己的轻易？你从一开始就知道我不会真的动刀。我当然知道，你虽然手握东极市场，但却极少做那些伤天害理的事。当街阉割朝廷命官之子，绝不是你的行事风格。你今日故意授人以柄，当众羞辱他，说白了，不过是为了我。这点良苦心意，我若是看不透，也枉费。算了，总之他不值得你为他坏了名声，以后莫要如此行事了。别把人想得太好，姑娘家家若是盲目相信旁人，便容易吃亏。但你不是旁人啊，而且你也不会让我吃亏。一群乌合之众，怕吗？不怕。跟本都在一起，日后这便是家常便饭。想让我死的人，何其多！不会给你拖后腿的。前世宁素一手好棋，但却因为我为了出城给我找神医，生生暴露了破绽，断了机。我绝不能再做他的拖油瓶。你会武功，替我打什么？你知道刚才有多危险吗？我不管，我不能让你死，我只知道你差点死了。若那么容易就死了，我怕是有100条命也不够死的。就这么担心本都？我也想护着你。督主，宫里出了点急事，皇上让您即刻进宫一趟。你护送夫人回府，若有闲杂人等赶来打扰，自行处置了便是。是。不必，我这里有玲珑便足够了。平远侯府这些人，我应付得来。你把流云带走吧，多个人保护你，总是好些。好，听你的。有事便让人去宫里递个信儿。我今晚若是不回，你自己先休息，不必等我。奴才奉旨，请宁夫人即刻进宫一趟。有劳公公跑一趟，敢问是哪位贵人传召？是太后娘娘。太后娘娘说，久闻夫人芳名，一直想见见。前世见过几次太后，但都是因平远侯府的关系。这辈子太后召见我，难道是为了明送我？劳烦公公稍待片刻，我进去换件正式些的衣服，免得朝见太后失了礼数。太后娘娘说了，都是自家人，说说话不用拘礼。夫人这就动身吧，别让他老人家等急了。好，那就有劳公公带路了。小姐别担心，等下进了宫，奴婢会想法子偷偷派人给督主送信儿的。不必，太
太后既然专挑他不在的时候传召我，定然是有自己的打算。咱们若是轻举妄动，反倒落了下乘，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便是。我不信他还能吃了我不成？臣妇沈氏参见太后娘娘，参见皇后娘娘。太后娘娘千岁千岁千千岁，皇后娘娘千岁千岁千千岁。这便是场臣新娶的那位小夫人，礼数倒是很周全。抬起头来，是，让哀家瞧瞧。听闻你原本是许给平远侯世子宁子清的。回太后娘娘的话，原本这婚事确是父母之命媒妁之言，无奈世子与臣妇的庶姐两情相悦，发乎情却未能止乎礼，闹出了珠胎暗成这样一桩事。好在夫君为人宽宏，愿意胳膊折在袖子里娶了臣妇，算是全了沈宁两家的脸面。母后您瞧，宁素这新娶的小夫人倒是有几分意思，口齿伶俐又识大体。可不是有意思，这滴水不漏的性子倒是跟宁素像了个10成10。原本唾手可得的世子夫人，现在变成无名无实的场臣之妻。你一个年纪轻轻的小姑娘，心里便没有什么不平吗？明明是臣女讨了天大的便宜，为何要不平？宁素虽生了副好皮囊，但到底是司礼监出身。你小姑娘家不懂事，一时糊涂，哀家不怪你。今日叫你来，是想替你主持个公道。若你不愿这门亲事，哀家可以即日下旨替你退回。那平远侯世子夫人的位置还是你的。太后最恨宠妾灭妻，难不成真要替我主持公道？不对，她是忌惮宁素的身份，所以先叫我来探探口风，说我答应了。事后宁素若发难，她自然可以把一切都推到我身上。说我不答应，便是我自己不识抬举。好一招借刀杀人！臣女多谢太后娘娘好意，只是臣女才入了福窝，美梦尚未来得及做，怎么舍得这就走呢？您瞧，臣妾就说这孩子定然不会答应，母后非要与我打赌，这下可是母后输了。倒是个有气性的。平远侯世子当众闹了这么一出，但凡要点脸皮的姑娘，都不能去吃他这根回头草。臣妾瞧着沈家这姑娘确实不错，不卑不亢的，跟了宁素倒是让人放心。那是他还不知道，宁素心里藏着一个喜欢了很久的人。圣上驾到！他倒是放心不下你，这就搬救兵来了。参见陛下。这便是宁素新娶的媳妇儿，瞧着倒是个标致。自然是。瞧瞧，到底是新婚燕尔，这才分开个把时辰，就看得挪不开眼睛了。皇后不说，朕倒是忘了，你娶媳妇儿还没给朕和皇后磕头谢恩呢。起来吧，这算是在朕面前盖了章，从今往后，旁人可不能轻易为难你的媳妇儿了。他该不会一开始就打的是这个主意吧？故意放纵太后的人把我带到慈宁宫，再带皇上来解围。皇上金口一开，我便是堂堂正正的场臣夫人。臣妾还以为场臣那个冷心冷情的性子，怕是要孤独终老了，没想到也有堕落凡尘、懂得疼人的时候。前世可不就是因为我谪仙一样的人物才蒙了朕，最后送了命。朕也始料未及，他竟然还是个疼媳妇儿的，好得很。若不是当初那桩事儿，他怕是早就成亲了吧？哪里还轮得到现在？可见姻缘天注定，就是要等到对的人出现，方才可以，早一步晚一步都不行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好一个姻缘天注定，就冲这句话，朕得赏。哀家倒是没有被什么赏，这是哀家年轻时候带的，不值钱的小玩意儿，你拿着带着玩吧。多谢太后。朕今日乏了，就先去歇息了。太后娘娘若无他事，臣便带着夫人告退了。急什么？哀家跟场臣这新媳妇儿倒是投缘的很。今晚不若就留宿慈宁宫吧，正好哀家也有好多体己话想跟他说说。这怕是不合礼数吧？还请太后娘娘三思。那你贸然娶妻，无媒无聘，就合礼数了吗？
皇上已亲口预言许了亲事，太后还要旧事重提？事急从权，皇上刚刚已经亲口应承，算是天子大美。至于聘礼，微臣疏忽，回去自会补上。你拿皇帝来压哀家？微臣不敢，只是实话实说。厂臣的意思是哀家不肯听实话了？太后有何指教，不妨直说。这是哀家娘家的侄孙女孙月容，今年16了，人品才学居是1等1的好，模样更是出挑。厂臣觉得如何？糟了，难不成太后也要给宁素娶平妻？太子眼下也13了，是该细细上看太子妃人选了。原来是为太子选妃，如何？可是个品貌齐全的好孩子。皇家择席重在出身，太后是想让孙家女坐稳太子妃，绑定东宫，保全外戚权柄。太后的侄孙女，品貌纱饰自然无可挑剔。你是太子自幼相伴的大伴，替太子把把关。婚嫁讲究父母之命，太后身为皇祖母，做主远胜微臣。不必拿场位搪3色人的办法糊弄哀家，直说，这是你应还是不应？微臣阴语无用，储妃人选最终决定权在皇上手中。不过太子那边，臣可以从中周旋尽力。有你这句话便够了，哀家不强人所难，你尽心即可。余下全凭姻缘天定。往后劳烦厂臣抽空去往东宫一趟。近段时日，哀家会时常传召你夫人入宫相伴闲谈。我没来之前，在太后跟前可曾吃亏？太后想借你的助力扶持孙家外戚，这件事万万不能轻易应承。有话出宫再谈。慈宁宫遍地都是太后眼线。安分些。半半，这便是半半新娶的夫人，模样平平，配不上半半。殿下，臣已经娶了，那恭喜半半。臣平日公务缠身，无暇时时照拂内子。往后他若是进宫走动，还劳烦殿下代为照看一二。半半放心，故定不会让他受半分委屈。今晚所有事都是你刻意安排的。夫人觉得呢？今晚太后传召，皇上造访，全都在你的算计之中。慈宁宫临时传你入宫，并非我的安排。太后早盯上你，迟早要试探。至于圣上亲临，是我提前递了话促成的。你到底为何如此在意他？不知道的还以为他上辈子救过你的命呢。皇上，若没有他，也就没有今日的微臣了。你真是……微臣恳请皇上帮臣一把。对了，顺利向我挚友一座宅院，若是不想继续住在侯府，随时可以搬过去。暂且不用，松畅轩清幽，留在这里还有未了结的恩怨要清算。留下免不了应付侯府晨婚请安琐事。我是弟媳，又不是儿媳，何须日日定点请安？经今日皇宫一事，往后全侯府上下没人再敢随意怠慢你分毫。侯夫人携全家在此等候，莫非府中来了贵客？方才宫里内侍专程传口谕，圣上亲口为你二人做媒，万万不可怠慢。叔母即嫁入宁氏，侯府便是您的家，日用吃穿，但凡不合心意，尽可同内子吩咐。想拿寄人篱下拿捏我，休想！多谢侯爷好意，我们夫妻打算连夜收拾行囊，择日监出侯府，自立门户。叔母万万不可！府中若是下人，长辈哪里得罪，您直言便是，我立刻严惩。男子成家本就该分家立产，夫君身居高位，常年寄居侯府本就不妥。小叔叔本就是侯府族人，这里原本就是他的家，何来寄居一说？从前孤身一人无妨，如今娶了我，分家另过，合乎礼法。宁素，看我做什么？本都一切听夫人的。
终究是骨肉至亲，常来常往，方能维系情分。若是贸然分府独居，反倒弄得一家人日渐生嫌。七郎一心投身朝堂，后宅琐事何苦拖累于他？分家一事就此搁置，全府不分家。一家人但凡心里有委屈，只管直言便是。既侯夫人念指骨肉亲情，那我便冒昧一问：侯爷虽是承袭爵位，可都主位列司礼监掌印、东厂都主，论品级辈分俱在前列。缘何如今侯府家事尽数由侯夫人独掌？莫非小婶婶是想要侯府管家之权？侯夫人误会了，如今世子夫人之位空缺，侯夫人一人全府内外难免操曹。我身为宁家晚辈，想着借着空闲从旁观摩学习，替家里分摊些许烦潮罢了。小婶婶这话不妥，我看你就是眼红管家之权，想要插手内宅事务。刚才侯夫人还口口声声说咱们是至亲骨肉，转现侯夫人便谴责我贪心手长。我呀，年纪尚浅，实在分不清家中到底哪句是真心。不过是协理家事，要求合情合理。自明日起，叔母便入中堂，一同打理府中内务。如此甚好。玲珑把嫁妆册子拿来给我。刘云，你去整理一下府中内务人员的名单。是。费心整理账目下人，当真打算接手侯府管家事情？你在外操劳朝堂公务，我身为夫人，自然要替你打理好内里琐事。别拿场面话搪塞，说说你的全盘打算。侯府规矩，管家权本代代传承，原该落到世子正妻手上。若没有沈静怡横插一脚，这本该是我的东西。听这话，心里仍旧放不下昔日婚约，心存不甘。恰恰相反，能摆脱宁子夜如愿嫁给你，我满心庆幸，何来不甘？沈静怡只是卑贱贵妾，侯夫人再偏心，也绝不可能把侯府中代交给她。对比之下，我便是侯夫人眼下唯一能用之。倘若日后宁子燕另聘名门贵女做正经世子妃呢？那我便让她一辈子娶不到正妻，当众悔婚在先，庶姐代求登堂在后。京中名门世家爱惜门楣，没有一户愿意把嫡女送入这般乌烟瘴气的侯府。前世宁子冤构陷害死林素，我要借着代管侯府内务，慢慢蚕食他们的家底。管家之权于我，可有可无。我真正想要的是看着那对费尽心思夺婚的男女，亲手吞下自己种下的恶果。老奴见过都主夫人，这是我家侯夫人命老奴送来的侯府账本，还请都主夫人过目。都主夫人若是有看不明白的，可以问问老奴。老奴毕竟在侯府待了很多年了。嬷嬷还没走，都怪我只顾看账目，怠慢了嬷嬷。玲珑，快搬坐。是。松畅轩下人我一概不熟，嬷嬷在侯府管事多年，不妨细细说说院里人手来历。回夫人，院中下人全是府里世代家生子，老小卖身契都存于侯府库房，本分牢靠。卖身契攥在侯府手中，正好借机收回，拔掉眼线。原来卖身契不在本院存放，我先前全然不知，劳烦嬷嬷帮忙取来，往后下人犯错，我也好按规矩处置拿捏。契书都在总账长管存，老奴稍后去讯问调取。嬷嬷平日大多跟着侯夫人办事吧？正是。府中内务历来由侯夫人打理，往来颇多。若是侯夫人所有物件查账目，嬷嬷也这般一拖再拖。我听夫君讲，东厂属下办事拖沓延误，轻则罚俸，重则杖责断腿。我自幼随家父在里户见识典章规矩，从未听闻主子院里家生子卖身契却攥在管家手。是老奴疏忽，只因都主先前独居无主母打理内务，契书才迟迟未曾寄交。这话不妥，难不成都主一辈子不成亲，手下下人便一辈子拿不回卖身契？礼法之中并无此理，还请嬷嬷赐教。想来嬷嬷身子疲乏，玲珑，泡一壶冬茶送来提神。是。不了，老奴立刻去取卖身契。半盏茶时限，逾期不交，嬷嬷私自挪用侯夫人私库银钱，填补独子赌照一事，我便如实告知侯夫人与侯爷。
嬷嬷独子在城郊庄子嗜赌钱债，屡屡动用公账，这事儿败露，下场可想而知。东厂处置贪墨下人手段，嬷嬷心里有数。老奴马上取妾。还有一桩要事禀报，松畅轩原先有2名已经开脸的2等丫鬟，是早年留在院里的通房，夫人打算如何安置？把人带来，我亲眼瞧瞧。我姊妹特意前来拜见，夫人二话不说便罚跪。往日督主在时，从不曾这般为难我等。那我便留下来瞧瞧其中原委。既然敢当着督主的面告状，索性把来龙去脉交代清楚，省得我白费口舌盘问。我二人是侯夫人指派来松畅轩伺候的，并非外头来路不明的下人。未曾近身侍妾，就谎称开脸通房，哪一朝哪一户的家规容许这般捏造名分？难不成要请你们背后做主之人前来与我辩论？既然是侯夫人授意，咱们一同去侯夫人跟前礼目。我倒要问问，她的手这么长，要伸到我夫君的房里吗？夫人饶命，求夫人开恩！捏造通房名分，刻意毁坏督主名声，单凭这一点，便够发配边陲处死本魂。你们扛下罪责便是身死，如实造供，尚可保全家中老小。坦白的机会只有一次，2个人自己斟酌。是沈姨娘暗中授意，一切都是沈姨娘的主意。如今实情已然清楚，说说，你们是想继续留在松畅轩，还是回侯夫人身边当差？奴婢愿死心塌地追随夫人，任凭差遣。奴婢出身家生子，熟知侯府各方隐秘，能帮夫人打理内宅琐事。你们暂且退下休息，容我慢慢斟酌。玲珑，把他2人分开关押，不许碰面交谈。是。参见夫人。取2身你的新制锦裙，成套钗环，给这2个小丫头换上。损耗的衣料首饰，我另行补给你。把人送去沈静怡院中，就说是我备下的见面礼。感谢他送2人来松畅轩，礼尚往来，我也送2位姐妹过去陪他。督主可要同往福寿堂凑一场热闹？那2名丫鬟之事，本督一概不知情。我自然清楚，我早已让人查探，2人入府后独居跨院，平日闭门不出。所谓开脸通房，全是沈静怡私下捏造栽赃，胆敢凭空污你名声，这事儿绝不能草草了结。今日我替你出这口恶气。那就全凭夫人做。后宅纷争繁杂，督主不便出面，留在院中静待消息便好。跟紧夫人，莫要让她受了委屈。叔母专程前来，可是有事？特意前来道谢。道谢从何说起？我初入宁家，不懂伺候夫君起居，侯夫人体性周全，早早派人送来2名已经开脸的通房丫鬟，我自然要来当面谢恩。只是心中疑惑，不知2人该抬为妾室，还是留作婢门，特意来请侯夫人拿主意。我只命你挑选稳妥丫鬟送去伺候，何来开脸通房一说？莫非是你暗中串通旁人欺瞒？老奴不敢，老奴不敢！是沈姨娘千叮咛万嘱咐，让老奴这么说的。这话说的倒是好听，要不是有侯夫人支招，就凭沈静怡的脑子，哪里想得到往宁素屋里放人？看来是一场误会，一切都是沈姨娘自作主张，我真是太心急，险些错怪了侯夫人。只是我也没想到沈静怡胆子这么大，竟能越过侯夫人往我家夫君房里塞人了。来人，立刻去把沈姨娘唤来。夫君，之前是我错了，你就不要再冷落我了好不好？我肚子里可还怀着你的孩子呢。你往后收敛这些，得罪不起难道还躲不起吗？我这不是气不过吗？参见世子，沈姨娘。你来做什么？我家夫人感念沈姨娘先前派人去往松畅轩伺候督主，特意投桃报李，送来2人给世子爷做通房。你私自派人去往叔祖院里了？
先前奉婆母之命，挑选丫鬟去打理督主院里杂物。只是打理杂役，怎么换来这般回应？想来是沈南桥那个小可爱故意恶心你。沈姨娘慎言，反正人我已经送到了，就不打扰沈姨娘和世子爷用膳了。侯夫人急召沈姨娘即刻去往福寿堂，我不去。母亲召唤，哪有不去的理由？走，我同你一并前去。母亲匆匆换媳妇前来，有什么事？你只是玉儿的一个妾室，还不配成为我的儿媳。母亲，您就别再为难静怡了，她肚子里好歹怀着我们平远侯府的嫡孙呢。我为难她？如今区区一个妾室都可以在侯府自作主张，眼里哪里还有我这个侯府主母？母亲有话只管训她，若是静怡处事不周，儿子定然严加管教。我只吩咐她挑选稳妥丫鬟送去伺候督主起居，她倒好，暗中私自给丫鬟开脸，对外谎称是督主通房，如今让人找上门来，我的老脸还要不要了？母亲所言属实。先前承蒙沈姨娘厚赠，我特地备了谢礼，世子爷可还合意？沈南桥，你这个小可爱，你就是见不得我好过是不是？真不知道你在害怕什么。宁素就不是个男人，把那2个丫鬟抬到他的床上，他也做不了什么。你正统娘子的身份稳得很。够了！沈姨娘这张嘴真是不干净。如今侯府既然是我掌家，自然不能容许旁人在我面前没有尊卑，没有大小。来，帮沈姨娘好好洗洗嘴巴。是。你不能欺负我，夫君，你不能不管我，我肚子里可怀着你的孩子呢，你快帮帮我。这件事情是静怡做的不好，还请叔祖母看在静怡肚子里孩子的份上，饶过她这一次吧。我已经饶过他好几次了，但他次次都诋毁我的夫君，这是我绝不能容忍。那依你看该怎么处置？把沈姨娘拖出去打个半死，一尸两命吗？且不说沈姨娘是你的姐姐，若是此事传出去，督主岂不是要落个草菅人命的罪名？小姐快回松畅园，姑爷等着您回去救命。小姐，你慢点儿。你伤到哪里了？我以为你要丢下我了。天底下能伤本都的人，还没出事。小叔叔身子可安好？方才闹得慌张，不知是何事端。正巧侯爷与侯夫人来了，这便是沈姨娘先前送到我院的2个人。您2位亲自瞧瞧。老实回话，何故惊扰督主？奴婢送鲜果茶点，翠羽提前奉茶，茶水有异，被督主察觉。不过打翻一杯茶水，下人毛手毛脚罢了。是他在茶里动手脚，想攀高枝，想疯了。我茶水清白，是你送来的果子有问题。既然2人都咬定自身无害，那就各自吃下自己的茶与果子，当堂自证。是我治下不严，我这就把他们带回府，重重责罚。方才夫人已经发话，冠下自证清白。原来费心遣人入我院贴身伺候，竟是盘算用这类东西算计我。这2个贱婢竟敢背着我做出这等事！来人，拖下去乱棍打死！慢着，侯夫人真是急着杀人灭口。这话是什么意思？他们做出这等丑事，难道不该死？死当然该死，但就这么死，谁知道是谁给他们的胆子，敢在东府督主茶水里下药？不过是2个下人自作主张，与我家夫人无关。他们是府里家生子，亲眷都在侯府为奴，绝无私自购药的机会。没有主子授意，他们哪来的胆子？哪来的媚药？跟我没关系，不是我做的。姨娘这话当真不心虚吗？我为何心虚？你们爱慕虚荣，想爬床，跟我有何关系？够了！我不是来看你们互相推诿，我就且问一句，这媚药到底从何而来？你不肯说也无妨。来人，即刻传他们的父母兄弟前来问话。祸不及家人，这般处置不合规矩。侯爷深耕朝堂，难道还要教侯夫人知晓？
世间上有株连罪罪的规矩，必须尽快灭口，绝不能让这两个贱婢说出更多。定是奴才家人私藏邪药，来人，将这2名恶奴连同家眷尽数发卖到苦寒之地。侯爷这是急于湮灭证据，连凝视颜面都不顾了。这2人是你们亲手调教、亲手派送，如今出了纰漏，便想轻轻接过，府中下人数百，难免有疏漏。所以你们想不了了之。我夫君清清白白，从未有过半分逾矩。今日所有污名必须尽数洗去。你们若诚心赔罪，就在3日后张本当众致歉，说清前因后果，此事一笔勾销。家丑不可外扬，关起门自家化解便好。府中小辈尚带一心，闹大了误了终身。你往后也要生儿育女，总要为骨肉积福。他想如何辩护？本都无子嗣牵绊，必顾虑这些。全是好心办错事，您就宽宏大量，得饶人处且饶人。确是我思虑不周，做错道歉本是常理，莫非侯夫人连这点礼数都不愿遵求？若是僵持不下，往后我入宫陪太后闲谈，随口把今日见闻当作闲话诉说便是。一笔写不出2个宁字，何必闹到宫里，伤了小叔叔颜面？污名已托在我夫君身上，万幸他警醒识破，倘若不慎出事，冒出无名庶子，侯府反倒痛心。先前世子与庶姐珠胎暗结，便是靠着药粉，莫非侯夫人是照搬法子算计我家？玉儿身子完好无损，怎能一概而论？世子完好，难不成侯爷身子有碍？过错全在我，要罚便罚我一人，切莫牵连何父名声。母亲都已经认错了，你不要咄咄逼我。你还嫌惹的麻烦不够？我年纪大了，不会管权，以后就交给你了。既如此，那我们就笑纳了。今日这事就当没发生过，你们也都退下来。不行，既然督主大人发话了，那我们就先退下来。我不要。我家乔乔生气都这么好看，我说真的。少油嘴滑舌。你之前只是接过了侯府的管家任务，但如今有了令牌，你就是侯府真正的女主人，该高兴才是。可这是委屈你换来的，我宁愿不要。方才丫鬟下药一事，是你暗中安排的。我前脚去福寿堂，这边立刻出事，哪有这般凑巧？真聪明。你怎么也不与我商量下，害我白白担心。我喜欢你担心我。谁要担心你？好了，如今侯府令牌落到你手里，往后可有什么筹算？后宅琐碎我自己便能料理，你不必分心。太后先前拿孙家姑娘威胁你做太子妃牵线人，那些朝堂博弈才是要紧事。覆天之下，要让本都可以分出新生飞行照料，唯独你一人，飞行护着你的子民，今天作为替换这份信息，我还想细细多替换许久。你是不是欠我银子？不然为何无缘无故事事待我这般好？便当作是上辈子欠了你，第二次险些摔跤，就算前世欠银，现下也该慢慢偿还。明明是上辈子我亏欠你救命大恩。你说什么？没什么，只是惊觉夫君很是好看，被本都样貌迷住了。确实生得极好。尚书府后巷夜市热闹得很，改日我做东请你逛街。这事儿需要此时说。督主，沈尚书深夜登门求见，我去出面会客。你怎知他来意？想来是前日回门闹了事，他怕你在御前参奏，特意登门疏通。昨日御史已经地偏弹劾沈明德治家不严，宠妾害嫡，皇上神色不悦，他走投无路，自然要来寻我。交给我，今夜就能劝他归顺你麾下。刚才说好请我逛夜市，择日不如撞日，现在就动身，把你父亲暂且晾在侯府。瞧瞧荷包里带够银钱没有？方才可是说好，整条街花销全由你买单。
在想什么？没什么，想起一个故人。难道太后说的是真的？她早就心有所属，对我好，也只是因为我像那人。尽管花香，一晚上尽数花完才算本事。你从前是不是有个心心念念的心上人？好漂亮的烟火。是漂亮。你刚刚说了什么？没什么。老板，捏一个人，此人身材挺拔，桃花眼尾上挑，眼下一厘小痣，面白如玉，外冷内弱。是姑娘心上人吧？才不是。谢谢你。乔乔，督主，你们可算回来了。沈尚书不在府中闭门思过，深夜来此何事？下官是来给督主和乔乔赔罪的。前日回门之事都是下官管教不严，还望督主海涵。赔罪就不必了，皇上已经下旨让沈尚书闭门思过3个月，尚书还是早些回府，免得抗旨不遵。你这个面人是送给谁的？要你管，反正不是送给你。难道乔乔还忘不了宁子玉？嘴上说着不喜欢，捏面人都是按照宁子玉的样子捏的。我今日还有事，你先睡吧。奇怪，怎么突然就生气了？早前子玉大婚闹出丑闻，一直没脸面登门赔罪。小女教养不周，连累侯府。静怡怀了宁家骨肉，必定进门，可惜南桥错嫁。原本他与世子天作之合，若是回头，世子夫人之位仍旧是他的。可乔乔已经嫁与督主，大婚无圆房，督主的身子本就没法娶妻。只要南桥自愿和离，重毁婚约，两全其美。如今御史参奏你治家不严，想要保全官位，唯有劝说女儿回头。若是乔乔愿意回来，你可还肯娶？自然愿意，只要他肯和离，我立刻休了沈静怡那个小可爱，8抬大轿娶她过门。小姐，夜里天凉，快进屋吧。咦，这不是督主吗？不过细看眉眼，反倒有些像世子爷。胡说什么？怎么能和宁子玉那混账相像？小姐如今说话越发随喜，想来是有姑爷撑腰，托他庇佑罢了。就算日日摆在面前供奉，也难抵他前世舍身护我之恩。小姐莫非对姑爷动了心思？他是我唯一能托付性命之人，我对他有非分之想。乔乔说他对我有非分之想。督主，皇上召见。知道了。小姐在看什么？没什么，许是眼花了。你来了，朕身子一日不如一日，本想多替太子稳住朝堂，眼下力不从心。偶感道寒，静养几日便可。太子今年学业礼事日渐长进，足以慢慢分担政务。太子婚事被太后死死攥在手里，孙家女意图入主东宫，这事你需设法周旋。朕思虑许久，有一事托付。朕想要沈南桥出面主持太子择妃事宜，由他筛选名门贵女，一来熟录世家闺秀底细，二来名正言顺领受朝廷恩典，也是给他添一重靠山。陛下思虑周全，此事交由内子，再合适不过。沈明德纵容妾室害敌的弹劾折子留在你手中，分寸由你自行拿捏处置。另外，朕患病之事暂且封锁，明日早朝劳你代为遮掩。是。小姐，怎么了？可是出了什么事？皇上竟然下旨让我主持太子择妃事宜。既是姑爷应允之事，并早已筹有妥当，小姐不必忧心办杂差事。我只是怕能力不足，反倒拖累了他。
太子妃关乎国本，岂是儿戏？侯夫人急事相召，请夫人即刻过去。他倒是消息灵通，这么快就坐不住了。今日要你来，是有件事情要与你商量。静怡腹中是侯府嫡脉，侯爷和尚书商议过后，打算将她过继在已故沈夫人名下，抬做嫡女，往后世子夫人之位留给她。这是商量还是通知？依地而处。若是侯爷要把外室儿女记在侯夫人名下认亲，敢问侯夫人愿意应允吗？只是姐妹帮衬罢了。静怡本就是你姐姐，入了你生母族谱，便是至亲。那以后9000岁，岂不是要喊我姐姐？你让大半喊谁姐夫？老身参见太子殿下，殿下千岁千岁千岁！哪里来的野小子，胡乱喧哗！来人，把他捆出去，乱棍打死！臣妇沈南乔参见太子殿下。方才他辱骂孤有爹生无娘养，辜负皇母后俱在，这番言语便是暗讽皇家。莫非平远侯府暗藏匪？殿下恕罪，是庶女无知，不识机面，求殿下开恩。南乔，咱们一母同胞，你快替我求情，看在姐妹一场的份上，救救我！当真要我开口替你求情？你快求情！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。侯府出事，东主在朝堂也要受牵连。明知他身居高位，步步惊心，府上行事偏处处给他留把柄，这般亲人不要也罢。其贤夫祸少，你这般说话是要怂恿他忤逆家族？这话原该对侯夫人讲才是。大白再三嘱咐我照看你，原先我还当他多余，今日一看，果真处处受掣肘。府上管教废弛，连当朝储进都敢肆意辱骂。今日姑便帮你清算旧怨，不用畏缩，受了委屈尽管直言，姑替你做主。国有国法，依律处置便好，臣妇并无委屈。那依大厨律法，辱骂皇室该当何罪？寻常骂人吃食，辱骂5品以上官员杖板，辱骂帝后属大不敬，位列10恶，按律当斩。我身怀身孕，孕法不讲孕妇，死罪可待产后行刑，活罪刑罚却不能免。那就按律杖责100。他身怀侯府子嗣，能不能从轻？求殿下开恩。舒言难不成陛下品级还不如寻常5品官员？若是一尸两命，我化作厉鬼也绝不罢休。不巧，我素来不信鬼神。你这般苛待同族，就不怕折损你夫君福报？正巧，本都也不信鬼神。没受委屈。大阪放心，有我在，分毫无人敢欺辱他，这样按律处置犯人。今日多亏殿下出面周全，往后我便是你的靠山，谁为难你，便是与我作对。污蔑皇室大不敬，死罪暂缓，活罪难逃。来人，拖出去杖责100。这件衣裙初次上身便被弄脏，回去直接丢掉，阻碍办案，侯爷都担不起罪名。女儿自此艰难，全靠她腹中孩儿延续血脉。倘若日后世子仍旧无子，不妨让侯爷再择平妻续嗣。殿下怎会在此？府上姨娘当众辱骂孤与圣上，算不算滔天大罪？后宅拌嘴寻常可见，当众唾骂圣上皇后，孤平生第一次见识。全是微臣自家疏漏。父皇平日教孤留心老臣话辞，今日总算见识何为圆滑避罪。府中有太祖御赐丹书铁券，可免死罪，求殿下开恩保全孕妇。全府仅此一枚祖传免死信，动用需全族长辈会议。律法骂人赤食，已然行刑3棒，余下7杖先落地。我孕未满3月，7杖下去便是一尸两命。夫妻一体，妻罪负担，可否让犬子宁子玉代为受杖？爹，你说什么？天凉，当心受寒。治家尚且无能，何以入朝辅政？老侯爷，往后可要好好管教世子。是，微臣一定谨记。今日多谢太子殿下替臣妇讨公道，小小点心，不成敬畏。都是小事，何必客气？若是真想感谢我，还望将选妃一事放在心上。我不求别的，只求往后枕边人能与我心意相通，彼此一心。殿下放心，臣妇定当尽力。今日杖责一事，闷气可尽数消解。早就不气了。不过我还有一事要问你。坊间传言你年少原有婚约在身，可有此事？你先前许诺护我，此话能算数一辈子。只要我活着，便护你周全。旁人都叫你9000岁，
自然福寿名堂。就算世人唾骂你是奸佞祸害，我也陪你。哪怕落得千夫所指，也不悔。此生只求随心顺利，不问世间对错。老爷，大事不好！沈姨娘在侯府当众辱骂太子，亵渎天子，刚好被太子殿下撞个正着。殿下震怒，直言要治他大不敬死罪。不可能！景衣素来谨慎懂事，怎敢辱骂圣上与太子？他身怀身孕，律法不斩孕妇，应该还有转机。正是因腹中孩儿，沈姨娘才暂保性命。太子已有主意，死罪暂且搁置，待她产后100日，即刻行刑问斩。老爷，我就敬为这一个女儿，她要是出事，我也活不成了，求您救救她！他辱骂太子，我如何能救他？他可是您的骨肉，我要是早知他命这般卑贱，我当初就该直接掐死他，省得今日还落得这般下场。太子可还有别的说辞？殿下当众嘲讽，说咱们沈家真是好家教。够了！都是你教女无方，养出这般无法无天的孽障，如今要连累满门覆灭。你可知辱骂天子是什么罪名？轻则罢官抄家，重则株连9族。备上厚礼，随我去平远侯府。老爷是要去求侯府救人？我不求宁家人，我去给乔乔道歉。你跟我一同前去。沈尚书真是好威风啊！乔乔，爹来给你负荆请罪了，是爹亏欠你。可父女血脉情深，哪有隔夜仇？往后爹必定好好整顿沈家内宅，再也不让你受半点委屈。我今日特意带他前来，专程给你赔罪。乔乔，你说句话，但凡你有委屈有要求，爹全都依你。都是一家人，何苦步步紧逼，赶尽杀绝？爹爹执掌礼部，通晓世间礼法，难道不知宠恕灭敌、偏私不公是世家大忌？这些年府中何曾短过你吃穿用户？你日日锦衣玉食，凭什么张口就说我宠恕灭敌？你又何曾吃过半点苦头？是啊，二小姐，做人要讲良心。大婚当日，你拿走静怡的嫁妆，我们母女2人半句怨言都没有，都是一家人，何必这般斤斤计较？我将婚约10年青梅竹马的未婚夫拱手相让，成全沈静怡，这还不算大度。我从未与他计较分毫，何来斤斤计较一说？可你如今嫁得更好，塞翁失马焉知非福，你分明是占尽了便宜。原来这就是沈府的家教，是非颠倒，黑白不分，也难怪教得出辱骂帝后目无君上的女儿，根子坏了，才生得出这般歪枝。大不敬之罪可大可小，一旦圣上追责，便是祸及满门。乔乔，你身上流着沈家的血，你不能见死不救。这些年是你们纵容庶女苛待嫡出，一次次算计我，逼我退让。如今沈静怡自己捅下滔天大祸，你们才想起我这个嫡女兜底。我不是她的父母，没有义务为她的任性买单。我是你异母同胞的亲姐姐，你就不怕沈家倒台，牵连你的名声，毁了你往后的前程？沈静怡的罪，本都保得住我夫人不受半点牵连，哪怕沈家倾覆，也动不了她分毫。至于你们沈家，自求多福。都说女生外向，你就眼睁睁看着你夫君亲手踩碎你的娘家吗？父亲走后，我终生未续席，我这般顾念你们姐弟，到头来却落得宠恕灭敌的骂名。是如此，我当初何必顾惜你？父亲不续娶，当真是为了顾惜我与弟弟。若是真心疼爱，为何从未对我们有过半分关怀？为父朝堂政务繁忙，身不由己。政务繁忙，却日日有空陪伴沈静怡，偏爱徐姨娘。爹爹扪心自问，这一生可曾对我与沈红有过半分公平？世人都道我是沈家嫡女，
可从头到尾，只有沈静怡才是您心尖上的孩子。外头风雪大，你没穿披风，先入内避寒吧。这里的家事我能处理。有事随时喊我。男主外女主内，家中无主母，我难免顾此失兵。你与你弟弟有你祖母照护，我多疼静瑶几分，有何过错？既然父亲自认无错，天曦理所应当，那今日便不必再来求我。您这般疼惜沈静怡，自然该由您亲自替她收拾烂摊子。你这是要与沈家断绝关系？我劝你想清楚，自古没有娘家的出嫁女，就没一个有好下场。破船尚且有3斤钉，何况是我们尚书府？既如此说，在沈静怡公然抢婚的时候，娘家又为我撑腰了吗？父亲说娘家是倚仗，请问在我需要支持的时候，我的倚仗都在哪？手心手背都是肉。再说，你不是当场便攀高枝了吗？所以一个不能给我提供任何庇护的娘家，道与不道，对我来说又有何用？你年纪小不懂事儿，自古没有娘家的出嫁女，就没一个有好下场。这话留给沈静怡吧，她如今遭难，是娘家该出力的时候。二小姐这是吃了秤砣铁了心，要跟家里划清界限了，你就不怕被人戳脊梁骨？那便让父亲去闹吧。大出以孝治天下，父亲母谢，这生恩养恩加在一起，便是圣人也不可能站在你这边。那父亲便豁出老脸去闹一闹吧，横竖死马当活马医。圣旨到！司礼监秉笔宁肃夫人接旨。迎妻沈氏，秉柔成性，韵萃含黄，性行温良，克贤内则。特此委命督办太子选妃一事，加封为平阳夫人亲子。夫人，接旨吧。皇上说了，夫人全权负责选太子妃的事宜，若有需要同行协助的，厂臣便多帮衬些。请帝后放心，内子必当竭尽所能，不负期望。这是皇上赏赐的如意一笔。若是日后有人为难夫人，见此如见圣人亲临。给平阳夫人贺喜。也要给厂臣准备个赏封吗？那就先谢夫人的赏。还不走？难不成要留下来吃喜面？父亲刚刚还说要去御前闹一闹，叫皇上评评理。这出嫁女不遵孝道，应当如何论处？沈大人竟然有如此雅兴，那本都派人送你一程。爹爹是同你说笑的。去天子面前闹场这种事都可以拿来说笑，难怪长姐敢辱骂圣上。这一会儿玩笑，一会儿气话，沈尚书这情绪倒是很令人担忧啊。不如去养鸡院待上些日子吧。那可是无儿无女之人才去的地方，若真把为父送到那里，丢的可是你的脸啊！我到底年轻见识浅，不及夫君脑子转得快，不然刚刚怎么没想到养鸡院呢？你不是自己长到这么大的，我沈家自问待你不薄，你竟然如此狠心，生恩养恩都不顾了吗？生恩养恩，我是你亲生骨肉，今日你登门辱我，统合要去面圣，桩桩件件我皆可不予追究，但自此之后，咱们各扫门前雪，我不欠你，亦不欠沈家。胡说！骨肉亲情怎么能说断就断？能与不能，此事你说了算吗？看来沈尚书还是没有认清形势。沈静怡毁我亲事，徐姨娘助纣为虐，这些我都可以不计较。可你作为父亲，非但视而不见，而且屡次倒打一耙。既然你从未拿我当骨肉，我也无需敬你吃亲长。送沈尚书回府，此后若是再敢无理登门，轰出去便是。夫人刚刚的话都听见了吗？记住这2张脸，再敢来闹事，乱棍打死，闹出人命，本都担着。是。自家女儿死罪尚且难逃，我们姐弟的事就不劳费心了。二小姐，你不顾念我们，也要看看你弟弟吧，那可是你嫡亲的守护。沈尚书自己走，还是我们兄弟送你一程。你会不会觉得我做的太过分了？后悔了。我只是没想到他竟然会变成这个样子。以往他虽不公，却尚有父亲模样。今日这般凉薄势力，真让人寒心。人都有劣根性，很多时候丑陋一面之所以没有暴露出来，不过是因为面对的诱惑还不够多。你在我这个位置久了，就会发现
这不过是再寻常不过的事。胡人教我趋利避害，我皆是一枪孤勇往前撞，撞得头破血流。今日之事，我已然彻底看清，再也不会心存奢望。多谢你事事替我着想，跟随你内心的判断，无需多想。有朝一日若是后悔也无妨，万事有我。听说连周阁老府上都给你递了帖子。周家夫人提前5日递帖，相约5日后相见。我记得周家大姑娘年纪不小。你怎么知道人家姑娘多大年纪了？常威掌握朝堂所有官员信息，自然也包括各家眷体系。周家大姑娘貌美温婉，处事得体，条件绝佳，却迟迟未嫁。听闻她及笄前便仰慕一位青年才俊，蹉跎至今，想来是最近才死心。你说那是本都？素未谋面，我从不知此事。宫宴国宴数次相见，怎算素未谋面？你在吃飞醋？不可以吗？我如今才是名正言顺的宁夫人，有人觊觎我的夫君，我自然要多上心。这几日看下来，可有适配太子的姑娘？镇国公府，你了解多少？镇国公性格耿直，性情执拗，不好相理，府中规矩浅薄。听闻年底朝圣，镇国公将携家眷回京，届时我想要镇国公家眷过府做客，你觉得可行？你决定就好。给你盖个正牌夫人的印，日后告诉旁人，你有主了。启禀皇上，太子选妃事宜，臣府已出拟方案，初选3位贵女：周阁老嫡长女知书达理，镇国公府林姑娘弓马前熟，承恩公府thừa嫡孙女精通音律。臣府已派场卫核查3家背景，均无结党记录。臣妇计划腊月初8在御花园办群芳宴，邀诰命夫人携贵女入宫赏梅，陛下与太后可暗中相看，既不张扬，也让太子自行接触。安保与审时已安排妥当，杜绝有人借机生事。好，考虑的周全，有你操持，朕彻底放心。宁叔，你娶了个好媳妇儿，真是朕的左膀右臂。朕今日正好无事，许久没去你府上了，就同你们一道回府。陛下，这边请。夫人算无一切，连本都被你瞒得严严实实。你差点吓死我！自家院子，若无心虚之事，有何可惧？也没有酒味，怎么尽说胡话？你以为本都醉了？不然你为何这般说话？我有什么可心虚的？本都竟不知夫人这般厉害，选妃一事妥帖有序，竟让人挑不出半点错来。说说吧，夫人还有多少事瞒着我？这算什么？我还特意将书房布置的简素清雅，搬出在了你与皇上早年的旧御枕处，彰显你不忘初心。你早料到今日皇上会随我们回府，倒是我多虑了。夫人算无一策，今日入宫献策，暗中布局，步步精妙。那督主可还满意？你这般聪慧通透，若是嫁入寻常人家，锋芒太露必会被忌惮，何以自处？我为何会嫁入寻常人家？我从一开始就打定主意要嫁给你。皇上加封我一品诰命，又将太子选妃交予我，本质是想笼络你，制衡朝堂。我想着他必定想寻机会与你私下深谈，今日入宫汇报便是最好的由头。还有什么别的布置？免得待会儿面圣，我无从为你圆场。你未免太小瞧我了，我不需要旁人替我圆场。若是那日婚宴我未曾出席，若是我当初并未应下娶你，那我也会想尽办法让你娶我。京城所至，今时为开。你一日不愿，我便等一日；你一世不愿，我便等一世。姑爷，小姐，皇上在书房等急了，请二位即刻过去。这是你出任掌印时朕赏你的，没想到你竟一直留存至今。圣上所赐，臣倍加珍惜。你府邸太过简素，当初你大婚，朕一时忙碌，竟忘了赐你新妇。新妇过门，本该配一座崭新宅邸。臣妇出嫁过来，若立刻换新妇，反倒显得浮躁。松畅轩是夫君旧居，承载卢多回忆，夫妻2人居住，清静安稳足矣。确实足够居住，无需铺张。此言差矣，宅鼎乃是传家根本，屋居后院，终究委屈了你们。夫君尚未身居高位时，便住在此处，
多年未曾搬迁，皆是念着昔日君臣相伴、初心未改的旧情。朕还记得当年初入宫，常来此处小坐。如今国事繁杂，竟许久未曾踏足。今日是臣妇首次操持家宴，粗落之处还请皇上担待。这锅子样式奇特，可是有什么养生讲究？此乃药膳暖锅，堂底掺入滋阴补气的温和药材，借食材鲜味中和药味，常食可强身健体。毛肚最忌久煮，趁着脆嫩食用口感最佳。稀奇啊，你竟然会害羞，味道尚可。肉质鲜嫩无膻，藕片清脆解腻，这花生碎蘸料更是一绝。朕许久未曾吃到这般畅快，取酒了，今日朕要与你痛饮几杯。皇上体弱，不宜饮酒。臣妇自制清甜果酒，度数极低，温润适口，不伤身子。皇上可小酌助兴。臣妇听闻，夫君早年曾有一位谈婚论嫁的姑娘，皇上昔日可曾见过？老九的王妃嘛，朕自然见过。九王爷的王妃吗？听说是个绝色美人，可惜我年纪小生的晚，无缘得见。朕也记不大清了，年头太久，许是也不那么好看。听家父说，九王爷是个眼高于顶的人，这么看来也不尽然，否则怎么会娶个不好看的王妃呢？朕出来时间不短了，得赶在宫上下帽之前回去。改日宫宴，朕回请你们夫妇。你不必送了，有场卫护送，你们夫妻留下送客吧。要说我也是生不逢时，当时名动京城的美人，竟然无缘得见。你既然见过，给我描述描述，究竟长什么样，有多好看？年深日久也记不大清了，不外乎两个眼睛一张嘴。旁人的媳妇儿，我说太细致了不合适吧？进去说话吧，外头天寒地冻的。冷吗？我心里比这天气还冷。他日藩王回京，你便可以看见了。藩王无命不得擅自离开驻地，我又不傻。皇家婚丧嫁娶常有，总会有机会的。我是想听你说。我刚刚说过了，两只眼一张嘴。你做什么去？少管我！漂亮哥哥，给你摘果子吃。我的小姐啊，你这是喝了多少酒？参见姑爷。去弄点醒酒汤。姑爷，还是我来吧。把醒酒汤端过来。这个他还没丢。小姐宝贝的不得了，亲自找人改了样子，说是准备当传家宝呢。像吗？我跟他像吗？一点都不像。玲珑，帮我倒杯水，再拿套新中衣过来。你昨晚上怎么没帮我顺手换一下呢？一身酒气，难闻死了。你怎么没去上场？昨晚的事儿真不记得了。我怎么了？再好好想想。你给句痛快话吧！我到底干什么了？有人抱着我不肯撒手，非让我把过往那些经历事无巨细讲一遍，否则就不让我走。我？那你讲了？你觉得呢？不讲你也得放我走啊。那再说说呗，我有些记不清楚了。好话不说第二遍，这种事说一次也就算了。小心，自家夫妻不必行这种大礼。我可不是见色起意。把衣服穿好再说话，比较有说服力。快闭，不许看。好，我不看。你换了衣裳便出来，我在书房等。小姐没事吧？是不是头还疼？一大早你跑哪儿去了？我去外头探了探，听说沈姨娘最近安分了不少，整日待在院子里养胎。她不是个吃亏的性子，眼下被逼至绝境，怕是要想法子反击。
这阵子让刘云盯紧那边，有什么风吹草动，赶紧回来禀报。是。对了，侯夫人说您若是醒了，请过去一趟福寿堂。不急，我先去趟书房。姑爷对小姐那真是没话说，昨晚他亲自给小姐擦脸宽衣，试问寻常夫君又有几个能做到？更何况他位高权重。我的面人呢？我没敢动啊。昨晚姑爷拿着瞧了瞧，我还开玩笑说那是小姐要当传家宝的，当时面人还在的，真丢脸。你先去外头候着。我没事，让他先说吧。启禀督主，边境急报，达5万精兵偷袭我大楚边境，九王爷已率军反击。上书说西前定能剿灭。皇上准王爷家眷入京过年，传话让您明日出城去迎。知道了，你先下去，安排好迎驾事。我得赶紧进宫，其他的等我回来再说。不用担心我，反倒是你，万事小心。缺什么短什么，打发人去宫里支一声，受了委屈别忍着，告诉我如今这般厉害，谁敢欺负我？夫人的确厉害，就是不知道昨晚是谁2杯酒下肚，醉得人事不省，抱着我喊飘离哥哥。这2日我不沾酒就是了。有什么要问的，趁现在问。你瞧见我放在博古架上那个泥人了吗？你就问这个？你以为我要问什么？不管听到什么风言风语，总之不是传言那样。那应该是怎样？你说，我信你。我确实跟九王妃谈婚论嫁过，心里也确实曾经有个人，但不是他。快来坐，小厨房熬了虫草燕窝，马上就端来。这便是督主娶的新媳妇儿，听说本来要嫁子玉。哎呀，这是开国伯夫人，没发生便是子虚乌有，替她做甚？婉儿出来，给你叔祖母见礼。叔祖母好。表哥，好看吗？你肤白，带着最相称。他俩小时候就喜欢玩在一起，感情好得很。女大18变，婉儿模样身段，京城没几个比得过，可许人家了。上京除了祝寿，就是找人家。听说你正给太子选妃，刚好。婉儿妹妹德才兼备，堪称太子良配。让一个乳臭未干的臭丫头给太子选妃，倒新鲜。老夫人久居府城，10几年没进京了吧？不懂京城规矩，情有可原。这衣裳是1品诰命才能穿吧？宁素是内奸，夫人怎么能有品级？是皇上体恤。看老夫人脸色，似是对皇上此举不大满意。我大楚皇帝最是圣明，老心心悦诚诚，绝无此意。侯夫人，宫里来人了，传旨太监到门口了。皇上口谕，平阳夫人昨日入宫协办太子选妃事宜有功，特宣今日进宫参与商议除夕宫宴之事，钦此。臣妇领旨。夫人不必担心，督主特地派我走这一遭，带了20名常卫护卫。夫人，前面是九王爷的家眷车队，也一起进宫，堵在宫门口了。九王妃果然如传说中一般，容貌绝美，气质温婉。王妃先请吧。夫君。天寒地冻怎么不坐车？起码要冻死的。等下坐轿辇楼，你这件扛不住。我跟你一道走进去。去坐轿辇，免得冻病。宁夫人不妨跟我一起坐，人多暖和些。多谢王妃，但夫妻要同甘共苦，没得孤军顶风冒雪，我独坐轿辇的道理。
为什么不和他一起？他又不是我夫君，我跟他挤什么？你是不是故意的？我叫个碾子来，你上去。你不愿跟我一起走，怕丢人？我怕你经不起明日风寒。我打小就结实，你是不是气我刚刚说话重？你想说什么便说什么。若做我夫人还要看人脸色，我也太无能。要是你给我脸色瞧，又当如何？徐家与我有恩，我当徐雍和是妹妹。早年徐阁老想把她嫁我，一度谈婚论嫁。所以让你动心的姑娘到底是谁？我若动心，不必等到今日。不去瞧瞧，皇宫安危场卫负责。徐雍和是你赢回的，有个3长2短不好交代。去自然要去，但不必着急。雪天路滑，你要小心。发生什么事了？奴才该死，狡猾跌跤，惊扰了王妃。风大雪滑，一时失足，无妨。宁督主不必责罚他们。送九王妃到慈宁宫后，自己去领20。多谢督主饶命。拐弯便是慈宁宫，我自己走过去便是。这3给王妃。雪大，别淋着了，多谢。我只能送到这儿，还要去皇上那复命。太后娘娘等长臣夫人好一会儿了，快请进吧。多谢姐姐，这可当不起，您叫我忍冬就行。你怎么才来？不都等好半天了？大半也在。太子好像不想见到我。姑没有。内子今日交给太子照管了。放心，保证全心全意给您带回来。不用紧张，今日主要跟9审叙旧。太后若说臣吃麻烂谷子，不必往心里去。是说徐雍和和都总之前的事，我早知道了，不会信。要说还是平阳夫人面子大，能劳烦太子亲自饮。论辈分，大半是姑师傅，对师娘尊重些，应当应分。造化弄人，若非当年阴差阳错，太子师娘怕另有其人。如此说来，万事万物自有定数，该是臣妇的，佛祖垂怜，总归会留。这话有理。那依你看，太子姻缘该落哪儿？这话臣妇不敢自专，但皇上指派了，自当竭尽全力。嫁鸡随鸡，这才几日，就学会宁祖打太极的功夫了。能替皇家分忧，是臣妇夫妇荣幸。天子最圣明，若有敷衍，岂能容夫君伺候在侧？那备选名单上的人，眼下都有谁？太后说哪里话？我是在想，当着太子面，他会不会不好意思？无妨，横竖姑也好奇。臣妇多方打探，见了些姑娘，初定3家。头一家周阁老府上小姐16，待人接物得当，性情温婉。第2家镇国公林家姑娘，常年驻守大同，弓马琴瑶，性子爽朗，身体康健。最后一位承安宫府上嫡孙女，样貌不错，精通琴棋书画。玉儿这2年来往宫里不勤，太子应该没见过她现在模样。姑只记得她小时候圆圆的，看不出。女大18变，小时候模样做不了数，现在自然是出落的亭亭玉立。臣妇想着，横竖年前要进宫请安，不如传几位姑娘进来。太后长眼，你这主意不错，不显山不漏水，省得没选中伤姑娘面子，是这么个理。所以臣妇斗胆想，要不要再多叫几位一起，省得显得偏颇。那干脆办个群芳宴，让主母们进宫散胆，顺便带家里姑娘来，就定在腊月初8。太后想法极好，一年到头该让当家主母歇歇，换成臣妇，什么嘉奖都不及这个，又体面又贴心。还是你会说话，这事儿交由你去办。陈夫人威严轻，哪有这体面？得皇后娘娘出面牵头，臣妇可从旁下手。也罢，反正你也进宫了，就顺道去皇后宫里与她一同商议吧。肩不能抖，水星子不能洒出半点，再洒一滴，多占一个时辰。这是安妃的小公主，母后隔3差5带来学规矩。宁夫人是礼部尚书闺女，规矩1等1好。你瞧瞧这公主举止如何？臣妇在公主这年纪，当然做不到这么好。公主小年纪，毅力可嘉。你很会说话，滴水不漏的性子学到10成10。夫唱妇随，原也应该。臣妇今日来，主要是想要和皇后娘娘商议群芳宴的事。皇祖母意思是您年下忙事太多，平阳夫人可以帮衬。
具体事宜还是您做主。这是安妃膝下纯元公主，规矩不得套。本宫想着是教引嬷嬷不好，平阳夫人愿意教她吗？这不合适吧？来者是客，平阳夫人不是上一居嬷嬷。太子跟平阳夫人到投缘，难得见你帮着谁说话。大不难得娶个媳妇儿，儿臣想着能照应便多照应。你可知徐雍和回来了？知道，在太后那儿见过了。倒巧，按说你还得谢他，若非他当年嫁老九，今日平阳夫人还要换人做。旧情最容易复燃，你可得当心。夫君若想娶她，当年就娶了，不会等到现在。臣妇不担心，男人心若不在你身上，当心也没用。娘娘教诲完，臣妇还要去皇上那儿复命，免得去迟不恭。既然不愿跟本宫多谈心，那就去吧。那内奸不是宁肃身边才堂太监吗？你什么时候学会踢墙角了？不就是成亲那晚学会的？你不去前头找我，在这儿磨蹭什么？你瞧，那个是不是司礼监谭堂？这么远能一眼认出他，平时没少观察吧？你身边的人，我自然会多看几眼。我身边的人，你为什么一定要多看几眼？再说我夫君清空，总要混个脸熟。我觉得隋唐和那宫女不对劲，他俩交换东西，有一包像药粉，会不会给宫里主子下毒？该脏你！你说话，查出来不是闹着玩，连坐。你是他顶头上司，要吃瓜落。应该不会，你想多了。不行，一时仁慈，后患无穷。现在抓现行，私底下解决也好过被旁人发现。咱们走吧。不是要抓现行，怎么不进去了？你早知道他们要，怎么不提醒我？我一直在拉你走，是你义愤填膺，非要给人扣屎盆。他们怎么能大白天？宫里是不是也有人想跟你做这种事？你是不是也有相好？你之前听过什么闲话？我瞧着连隋唐这种相貌都有人好，你肯定是香饽饽。再香甜的饽饽不也归你了？话没错，但我总得知道，我这口食是不是从别人嘴里夺下来的？若我之前有人，你又当如何？我不信，以你性子，若前头真有人，断不会没料理干净就答应娶我。你认识我才多久？怎么知道我不是吃着碗里，瞧着锅里？我就是知道你不是那种人。万一你判断错，世人都有两副面。你到底有还是没有？你先回答，若真有，该当如何？既然娶我，势必跟他没瓜葛了，我大方给他补份喜糖。不值一提，我都答了，你怎么不说？我没说你答我就要说。臭宁肃真讨厌。今日来，可是太子妃一事有了进展？臣妇刚去见了太后，她已同意举办全方宴，只不过太后似乎单独召见了承恩侯夫人，怕是打定主意要选孙家小姐。她这是想把后宫都变孙家，你可有什么应对法子？后宫设宴，皇上不方便全程在场，太后独大，她一锤定言，事后难翻盘。承恩侯夫人就人缘不错，若在场众人起哄架秧子，事儿保不中真让她捡漏。你既敢开口，势必已有对策，别卖关子。臣妇有法子让孙家小姐那日出问题落选，也能赌悠悠中和。但谁能选上，得看您和太子意思。臣妇妄议皇家事，皇上恕罪。朕没想好，只决定不能再是孙家人。臣妇愚见，不妨让太子自己来。毕竟后半生朝夕相对，若瞧着不顺眼，一辈子赌心划不来。皇上恕罪，瞧瞧他只是心直口快。没事儿，你夫人说的很对，毕竟是要朝夕相对一辈子。只要不是孙家姑娘，剩下的让太子自己挑。朕准了。多谢皇上。你知道今日很可能你就出不了宫门，敢在圣上面前直言不讳。这不是出来了？那是你运气好。父母之爱子，则为之计深远。
皇上虽是一国之君，到底是父亲，父母最后总会向孩子妥协。这些日子辛苦了。外人道你风光无二，其实是拿性命搏。我若能帮你助力一二，日后多几分生机，夫妻本一体，谈不上辛苦。夏我让你被迫搅和进这些事，实在对不住。你若真觉对不住，不妨把之前没说完的话说完。你指哪件？在我之前，宫女到底有没有人跟你走眼？还有，既然没喜欢过徐雍和，你说的姑娘到底是谁？走眼是绝对没有。至于那姑娘，樊发宴之后，我告诉你。等群芳宴席，若我还没猜出，你就告诉我。翠环刚才来报说，沈姨娘最近鬼祟的很，天天跟侯夫人身边的张嬷嬷私会，还偷偷往外递信。你就知道她不会安分。张嬷嬷那边盯紧了吗？盯紧了。张嬷嬷是侯夫人的心腹，手里握着侯府大半的人事权。沈姨娘想通过她把自己的人安装进群发宴的筹备中。她想安插人，我便给她机会。翠环、翠雨那边安排的怎么样了？都安排好了。翠环已经借着给沈姨娘送安胎药的由头跟她搭上了线。沈姨娘对翠环深信不疑，觉得她是真心投靠。很好，让翠环假意答应帮沈静怡做事，把她的一举一动都汇报给我。我要让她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。夫人，沈姨娘这次又想耍什么花样？无非是想在寻花宴上搞破坏，让我出丑，顺便设计陷害我，让皇上和太后对我失望，然后她好趁机取而代之。真是贼心不死！她越是着急，就越容易出错。我们就等着看好戏吧。头3个月不能同房，算日子是不是差不多？本正子酥了好一阵。别总想着这些事情，我有正事要说。我想进宫参加群芳宴，只要能在太子和太后露脸，往后便不会一直被沈南桥压着。带你进宫可以，但你得答应我的条件。事成之后，我不但带你进宫，还会抬你做正室。什么条件？群芳宴那天给沈南球下药，然后把他送到我房间，毁了他的名节，宁素只能认栽。好，我帮你。奴婢参见夫人。何时这么慌张？回夫人的话，世子爷和沈姨娘商量，说想在群花宴上给夫人下药，然后把夫人送到世子爷的房间。什么？他们真是好大的胆子！小姐，这可怎么办？他们太恶毒了。既然他们想找死，我便成全他们。玲珑，你去安排。小姐放心，我这就去办。小姐，您今天真美，保证一出场就把所有闺女都比下去。今天是太子选妃的日子，我可不能抢了主角的风头。夫人，都安排好了，翠环已经把药换了，世子爷那边我们也已经派人盯着了，他一进皇宫就有人跟着。很好，记住，不到万不得已，不要暴露翠环的身份。是。对了，督主派人来传话，说他在宫门口等您，让您不用着急。知道了，我们走吧。等很久了吧？路上有点堵。没多久，夫人今天很美。进去吧。如果当初嫁给你的人是我，是不是你也会对我这样好？小姐，真的不用跟督主说一声吗？宁子玉和沈静怡都疯了，什么事都做得出来。说了反而打草惊蛇，我倒要看看他们能玩出什么花样。夫人，该入席了。各位夫人和贵女都已经到了正殿。妹妹，这是我亲手蒸的桂花糕，你尝尝，垫垫肚子，免得一会儿宴席久了饿。多谢姐姐好意，只是我近来肠胃不适，吃不得甜米，姐姐自己留着吃吧。没关系，等会儿有你好受，我看你还能不能这么得意。你们瞧瞧玉儿这孩子，知书达理，温柔贤淑，琴棋书画样样精通，最是适合做太子妃了。哀家已经跟皇上说好了，这太子妃的位置定是玉儿的。太后娘娘谬赞了，能伺候太子殿下是玉儿的福气。
平阳夫人，我敬你一杯，多谢你为太子选妃的事费心。哎呀，平阳夫人恕罪，玉儿不是故意的。罢了罢了，小孩子家家毛手毛脚的，南乔你别往心里进。无妨，不过是件衣服罢了。我去偏殿换身衣服便是，失陪一会儿。我们走着瞧。小姐，你怎么了？我好晕，浑身没力气。果然中招了。夫人，都按您的吩咐办好，加了料的桂花糕放在靠的桌子上了，正是孙玉儿平时最爱吃的。很好，你做的不错。多谢夫人夸奖。沈南乔呢？给我滚出来！小姐好像不在这里。什么平阳夫人，不过是个太监的妻子，也敢在我面前摆架子。等我做了太子妃，第一个就收拾她。我这是怎么了？药已经起效了，就在里面躺着呢。等会儿侯夫人他们一来，人赃并获，看他还怎么翻身。等我事成，一定抬你做宁世子府的正式夫人。好妹妹，哥哥来疼你了。不好了，南乔妹妹不知怎么了，在偏殿晕倒了。什么？好端端的人怎么会晕倒了？你们去看看吧，别出了什么事。怎么回事？不知道啊，说是去换衣服，怎么就晕倒了？去看看不就知道了。你们在干什么？不关我的事，不是我干的。简直不知羞耻！这样的人还有脸当太子妃？小声点，难道光反？义子，你都干了些什么？我们宁家的脸都被你丢尽了。娘，不是我，是沈静怡骗我。她说沈南乔在这里，是她让我来的。你胡说！我什么时候骗过你？明明是你自己色迷心窍，走错了房间，如今又还想赖在我头上。真不要脸！宁子韵，我女儿清清白白的身子被你这个畜生毁了！别打了，别打了，别打了！我不是故意的。沈姨娘，别急着走啊！刚才不是你说我在西偏殿晕倒了吗？怎么现在变成孙小姐了？孽障，真是孽障！我怎么生了你这么个东西？爹，你打我！跪下，给承安侯夫人和玉儿小姐赔罪！儿子知错了。我看错了，一时眼花。看错了？这么多人都被你叫来了，一句看错了就想算了？你当大家都是傻子吗？侯爷，今日之事若不给承恩侯府一个交代，恐怕难以收场吧。放心，此事我定会给大家一个满意的交代。来人，把这个孽障和不知廉耻的东西拖回侯府严加看管。没有我的命令，不许踏出院子半步。沈南乔，是你害我，我不会放过你的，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。夫人，您别气坏了身子，这里交给侯爷处理就好。我先送您去偏殿歇歇。都是废物，哀家的脸都被他丢尽了。可真有你的。过奖。今日这出戏是你的手笔，我哪里会这些？九王妃误会了。你既不承认，那便是我想多了吧。朗儿，现在没人逼你娶孙家姑娘了，你自己说想娶哪家的姑娘，朕都依你。儿臣想娶镇国公府的林姑娘，她性情爽朗，会骑马射箭，比那些娇滴的贵女有趣多了。哈哈，好，朕准了。
择日下旨赐婚，明年开春就成亲。臣谢主隆恩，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这下你可以放心了，你的目的达成了。多亏了你帮忙，现在你可以告诉我，你心里的那个姑娘是谁了吧？那个就是你。我？这个东西你还记得吗？都给你吃。只不过一包糖而已，值得你惦念这么久。对你来说只是一包糖，但对我来说，却是我整个人生中唯一的甜。我只是给你了一包糖，但你还救过我。你都想起来了？我就没忘过。那你之前……哎呀，不许问了。好，我不问就是了。反正我会一辈子对你好的，一辈子保护你，再也不会让你受委屈。我信你。原来我从来都不是他的心上人。丢人！真是丢尽了宁家的脸！我宁家怎么会出了这么个逆子？事已至此，骂他也没用啊。长安不依不饶，非要我们给个说法，不然就告到皇上那里去。还能有什么说法？只能娶孙玉儿过门做正妻，不然还能怎么办？难道让宁家被满门抄斩吗？这庆仪怎么办？他还怀着宁家的骨肉呢。哼，个不知廉耻的贱婢，能留着他的命就不错了。要不是他挑唆，子玉怎么会做出这种丑事？侯爷、夫人，平阳夫人来了，就在门口。侯爷、侯夫人，我来看看家里的事儿处理的怎么样了，有没有需要我帮忙的？一点家事，怎敢劳烦平阳夫人亲自跑一趟？快请坐，上茶。这可不是小事，侯府出了这等丑闻，不仅丢了宁家的脸，连我夫君在朝堂上都被人指指点点，我不能不管。事情都已经过去了，你还想怎么样？难不成还要赶尽杀绝吗？过去，承恩侯要是不依不饶，恐怕就不是家事这么简单。到时候宁家被削爵夺职，谁也担待不起。这是我拟的处置办法：宁子怡禁足1年，闭门思过；沈静怡赶出府群，不许再踏出院子半步；孙玉儿择吉日过门做正室夫人。另外，拿出5000两银子给承安侯府赔罪。就按平阳夫人说的办，多谢你帮忙解围，不然我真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可是，够了，就这么定了，谁也不许再说别的。沈南桥，都是你害的，我一定要报仇，我一定要让你身败名裂，不得好死！你就是沈静怡，那个被赶出平远侯府的姨娘。你是谁？想干什么？我是太后身边的孙嬷嬷，太后娘娘听说了你的遭遇，很是同情，特意让我来接你进宫，给你一个报仇的机会。多谢太后娘娘，多谢孙嬷嬷，只要能杀了沈南桥报仇，让我做什么都愿意，上刀山下火，我在所不辞。你真的愿意帮哀家对付沈南桥和宁素，不惜一切代价？奴婢愿意。沈南桥毁了我的一切，宁素助纣为虐，我恨不得吃他们的肉，喝他们的血。只要能杀了他们，奴婢死而无憾。很好，只要你能帮哀家除掉这2个心腹大患，哀家就赐你荣华富贵，让你后半辈子衣食无忧。谢太后娘娘，奴婢一定肝脑涂地，在所不辞，绝不辜负娘娘的期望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边境鞑靼来犯，九王爷督师不利，连失3城。特命东厂督主宁肃即刻率领3000禁军前往边境督办军务，务必3日内令九王爷出兵剿灭鞑靼。钦此。臣领旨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
怎么突然下旨让你去边境？放心，没事的。我已经安排了刘云和500掌卫留在府里，护你周全。我不是担心自己，边境路途遥远，来回要好几个月，而且到处都是战火，太危险了。我不放心你。你忘了我是东厂督主了，这点小事难不倒我，我会尽快回来的，最多1个月。这是东厂的调兵令牌，拿着它，京城所有的厂卫都听你调遣。要是有人敢欺负你，不用客气，直接动手。出了事，我担着。你一定要平安回来，我等你。等我回来，我们就补办一场真正的婚礼，风风光光的娶你进门，让全天下都知道你是我宁素唯一的妻子。太后说了，只见督主夫人。夫人，此番太后宣诏定有蹊跷，不能诸身前去。没事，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。可是，你就在这里等我。臣妇参见太后娘娘。天意，若不是你设计陷害，玉儿怎么会落得那般下场？哀家精心筹谋了这么久的太子妃计划，全被你毁了。臣妇确实不知。你不知没关系，反正你和宁素都活不了多久。实话告诉你，她是被哀家故意调走的，永远都不可能回来了。哀家早就派人在他去边境的必经之路设下了300死士，个个都是顶尖杀手，足够让他死无全尸了。现在京城都是哀家的人，你落在哀家手里，想怎么处置，全凭哀家一句话。我要去找他。平阳夫人，还是安分点，别自讨苦吃。把他给哀家绑起来，吊在柱子上。太后娘娘，你有什么事冲我来，我可以死，但宁素是无辜的。无辜？哀家恨死宁素了。你知道哀家为何非要置宁素于死地吗？因为宁素根本就不是什么孤儿，先皇和那个扫院子的贱宫女苟且生下的孽种。你胡说！哀家胡说。当年先皇为了那个贱宫女，差点废了哀家的后位。要不是哀家下手快，让那个贱宫女意外落水死了，现在坐在凤椅上的还不知道是谁呢。这个孽种就不该活在世上，可皇上偏偏被先皇的遗言蒙蔽，处处偏袒他，把他当成心腹，简直是笑话。哀家不仅要宁素死，皇上也活不了多久了。哀家早就派人在皇上的日常饮食里下了慢性毒药，无色无味，神不知鬼不觉。等皇上一死，哀家就辅佐太子上位，垂帘听政，到时候这大楚江山就是哀家的了。你这个毒妇！皇上尊你，太子敬你，你竟然如此狼子野心！毒妇！要怪就怪他们挡了哀家的路，等哀家掌权，第一个就活剐了你！乔乔，我来晚了，让你受苦了。你没事，太好了，你没事，我还以为……我没事，答应过你的事，我一定会做到。那些死士已经被我全部解决了，我出京不过半日就察觉不对劲，带着亲信连夜折返。不可能，300个死士，你怎么可能活着回来？你到底是人是鬼？你以为这点伎俩就能杀了我？你派去给皇上下毒的太监，也早就被我的人抓了，人赃并获。母后，朕敬你是先帝的皇后，对你百般容忍，你竟然如此丧心病狂，不仅派人谋害宁素，还敢给朕下毒，你对得起先帝，对得起大楚的列祖列宗吗？朕，你也配叫朕？要不是那个孽种，这江山本来就该是哀家的。宁素是先皇和贱宫女的私生子，她是孽种，你护着就是对不起先帝。母后，到现在还执迷不悟，宁素根本不是父皇的儿子，他的父亲是当年为了救父皇战死沙场的忠勇侯林远。当年父皇微服出巡，遭遇刺客围攻，林将军率千兵拼死护驾，身中17箭，当场战死。他将刚出生3个月的宁素托付给父皇。先帝临终前拉着朕的手，千叮咛万嘱咐，让朕一定要好好照顾宁素，保他一生平安。朕偏袒他，不是因为别的，是为了报答林将军的救命之恩，遵守先帝的遗命。这是你派去的死士和下毒太监的供词，还有你私藏兵器、勾结外戚的证据，铁证如山。你还有什么话好说？传朕旨意，
太后德行有亏，弑君谋逆，构陷忠良，即日起废除太后尊号，打入冷宫，终生不得出。孙嬷嬷助纣为虐，拖出去斩立决。所有参与谋逆的人，一律凌迟处死，株连3族。宁素、沈南桥，我就是化作厉鬼也不会放过你们，你们不得好死！这么多年，朕一直瞒着你的身世，让你受了这么多委屈，你可曾埋怨过朕？回皇上，臣从未有过半分埋怨。臣能活下来，能有今日，皆是天恩浩荡。你能这么想，朕很欣慰。当年先帝临终前千叮咛万嘱咐，让朕护你周全，不能让旁人知道你的身世，怕引来杀身之祸。这么多年，委屈你顶着一个孤儿的名头，养在平远侯府。你放心，朕明日就会下旨，将你的身世公之于众，让天下人都知道你是护国公林远的儿子，是我大楚的功臣。朕已经命人将城西的护国公府重新修缮好了，那是你父亲当年的府邸，如今物归原主。过几天你们就搬进去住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故忠勇侯林远昔年护驾有功，为国捐躯，忠勇可嘉，特追封林远为护国公，谥号忠武，以亲王之礼重新厚葬。其独子宁祚自幼入宫，忠心事主，屡立奇功，戳破太后谋逆大案，护国有功。今恢复他林氏宗籍，赐名林肃，承袭护国公爵位，10亿3000户，赐黄金1两，锦缎千匹。钦此，臣领旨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恭喜护国公，贺喜护国公！从今往后，再也没有人敢拿身世说事了。有劳公公。宁肃，太好了，你再也不用为自己的身世受委屈了。你父亲在天有灵，看到这一幕，一定会很欣慰的。都过去了，我们再也不用提心吊胆了。在想什么？没什么，就是很开心，一切糟心的事情都结束了。乔乔，上次的婚礼太过仓促，委屈你。这次我要给你一场全天下最盛大的婚礼，用8抬大轿10里红妆，风风光光的娶你进门，让所有人都知道。你是我此生唯一的妻子，是护国公府唯一的女主人。好，我答应你。以后我再也不会让你受一点委屈，再也不会让任何人伤害你。太壮书观了！10里红妆名不虚传，黄金10万两，白银100万两，夜明珠、和田玉、云锦，护国公楚夫人是出了名的。这场婚礼100年难遇。乔乔，我要让全天下都知道，我宁肃此生唯一一人，往后余生我定护你周全，与你一世安稳。护国公和平阳夫人真是琴瑟和鸣。乔乔，我来接你了。1拜天地，2拜高堂，夫妻对拜。慢着！沈南桥，你个贱人，我不好过，你也别想好过。今天我就拉着你一起下地狱！凭什么你能风风光光当你的护国公夫人？可是你毁了我的一切！今天我要和你同归于尽！这个穿越怎么会输给你？别怕，没事了，有我在。把他拖出去，找个乱葬岗埋了，不许声张，清理干净现场。
夫妻对拜，礼成送入洞房。乔乔，谢谢你来到我身边。谢谢你等了我这么多年。乔乔，还有一件事我一直瞒着你。其实我不是真的太监，当年我为了隐藏身世，安排了贾静生，吓到了。本来想早点告诉你，可一直没有合适的机会。现在我们是真正的夫妻了。谁要和你做真夫妻？时间过得真快啊！是啊，这5年是我这辈子最幸福的时光。一转眼都5年了。有念安念乔，什么都不求了。娘，我要吃桃花酥。爷，我也要，还要和妹妹一起放风筝。好，都依你们。玲珑已经在厨房做桃花酥了，等会儿就能吃。吃完爹带你们去放风筝。宁素，上辈子的遗憾，这辈子都圆满了。